3个案子怎么都有你陆飞龙啊？是，你身为揽溪人，在我仁华开赌坊，不好好经营，还惹了这么多官司，你该当何罪啊？方知县，此言不妥吧？你是何人？学生程仁清，忝为建安府揽溪县生员。哎，你上堂为何不跪啊？依照洪武宪纲事类，教官生员见上司不得妄行跪礼。学生不过是依例行事罢了。还不着公服，他谁啊？这就是那个这边出了名的宋师，有个绰号叫浩然正气程铁嘴的。啊，程铁嘴是吧？苦主穆飞龙目不识丁，您案子上的讼状便是我代他写。本县平生最恨的就是宋棍，油嘴滑舌，巧言令色，无事都能掀起3尺浪来。学生生平只奉常理人情、正气、公心8字为圭臬，绝不胡搅蛮缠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审第1个案子，欠债欧偿案。此案清楚明白。半年前，陈大山向陆飞龙借贷纹银10两，当时写明了借据是9出13归，3个月为一期，如今该还18两7钱2分，16两9钱。你说什么？10两本金，9出13归过2期，应当还16两9钱。平时就是这么算的，谁知道这小子搞的什么鬼？你是另外一桩案子的人犯，不要在此喧哗。我没有喧哗，是他算错了。9出13归10两本金，过1期应当还13两，是以取3成立；过2期应当还13两，再加3成，16两9钱。你可知道什么是9出？9出就是陈大山贷出10两银子，到手实际是9两。1期该还13两，取利4乘4，2期总共该还18两7钱2分，有何不对呢？你这是以9两为本金算的，按照契约，应当以10两为本金计算。方知县，依大明律，审案之时，闲杂人等不得插嘴喧哗。这个人在这里胡言乱语的话，恐有挟私报复之嫌，请您主持公道。此言有理。哎，就你别在那啰嗦，还没到你呢，下去。可这数字是错的，谁来算都是一样。别说。你接着说。陈大山，你爱妻情切，不惜一切代价也要借钱给老婆看病，对不对？对。现在陆飞龙逼你还债，你还不上，他就让你卖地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我就好奇了，这家里不是明明有地吗？为什么老婆生病不把地卖了给他治病，反而要哭穷去找陆飞龙借钱呢？这，陈大山，你是不是觉得借了钱在地上这么一滚，这笔账就勾销了？不，你凭什么这么说我爹？陈小芝是吧？我听说陆飞龙逼你爹把你卖掉，来偿还这笔债，是不是？是。当时陆飞龙给了你们2个选择，一个是卖地还债，一个是卖女儿还债，是不是？是。你犹豫了，左右为难了很久，对不对？换了是我，眼看着自己的爱女要被卖了，我会毫不犹豫地选择卖地，保住自己的亲人再说，怎么还能左右为难呢？你左右为难，就说明你内心深处不是不能接受卖女儿，只是出的价钱还不到合理罢了。不是这样的啊！大明律法可是明文规定，禁止人口买卖。我不是要逼他卖女儿啊，我是要让大家都看清楚了，
这样一个家里边有丰厚田产的人，还要在卖地和卖女儿之间犹豫不决，他的良心何在？至亲生病还要借钱，借钱回来还要赖账，赖账不成还要殴伤债主的一个人，究竟值不值得我们大家同情？那个太当初就不该这样子，这一天真的是害人啊！就不是个好人。我卖地。方知县，可以结案了。那就此结案。陈大山，从即日起，将你祖传的5亩水田冲抵给陆飞龙，具体数目，着库房细核，还清即止。双方撤下干节。日子怎么过呀？老人家嫁了吧？陈仁杰啊，我今日要没有公事在身。方知县，素闻您精研黄老之学，信奉无为而治，不愿多事。学生做这些不也是为您分忧吗？咱们赶紧下一案吧。就是这个陆飞龙，我们赢钱了，他不给我们兑，说我们作弊，那我们是正当手段赢的钱，怎么不给我们兑啊？正当手段？什么正当手段？讲来听听。老师，你讲。牌九共有32张牌，再加2枚骰子，点数各有不同，只要计算出每个点数的现身，便有成算。也就是说，你有一手算牌的好技巧，打牌九10赌9赢，对吗？是。书行质朴之诚，方知四海皆准。任何人只要掌握了其中的道理，到哪里都是一样的。封宝玉，仁华县学的详生。对啊，课业如此繁重，怎么还能去赌博呢？这关你屁事儿啊！方知县，朝廷每年拨下这么多的钱粮，补贴给各级的府学、县学，为的就是正风气、肃人心，让读书人可以安心读书，将来回报朝廷圣恩。可是这个纨绔呢，整日不思进学，流连于赌档之中，沉迷于算牌之术。宝玉不喜欢算术，他只喜欢赌。实在是玩物丧志啊！这人家玩不玩物、丧不丧志，那他自有家长管束。就是接下来问，方知县，您刚刚不是也听到了吗？这帅家莫说了，这个法子啊很简单，人人皆学得会。倘若你判他们2个获胜，那接下来会怎样呢？整个仁华县学乃至建安府学的每一个学子就都知道了，只要掌握这个法子，连这种纨绔都可以在赌坊里赢得如此多的金银，那必然是人人都趋之若鹜，谁还有心思进学呀？如果赌场不加以限制，任由这些学生们随意赌博的话，整个建安境内将无人再用功读书，来年制举无人重视怎么办？影响地方官的考评怎么办？建安长此以往民风堕落，唯利是图，又怎么办呢？所以啊，陆老兄为的是金安的学风，才将这2个人拒之门外，坚决不开这个口子。陆老兄此举真的是用心良苦，防患于未然啊！方知县，您看，常理人情之外，方有正气攻心。张默，今日他们是不是让你给赌坊盘账？姐，盘账？盘了。对，你帮着赌坊盘账，是姓陆的逼我们盘的。你怎么不告诉我帮着赌坊盘账啊？确实是忘了。你为什么？他们说，如果我盘得好，就可以放了我们。那你盘的又如何呀？盘得赌当30日内纹银流水1130两。原来你怎么这么赚钱呀？咱们仁华人的钱呐，都被这懒心人赚走了。方知县，刚刚陆老兄说了，愿意给咱们县里的单唐捐纹银100两回馈乡子。懒心人在仁华开赌坊，
挣人华人的钱，我建议你们还是不要太嚣张了，否则本官也难逆民意呀。自然，我们这边愿意退让一步。哎，这个宋师跟我好了，本官裁决如下：方宝玉、帅家墨所得赌资系非法使诈所得，赌方不予兑付。不过帅家墨代为赌方盘账，功过相抵，赌方亦不追究方宝玉、帅家墨欺诈之行为，双方退下干节。最后一案，大老爷，我冤呐！我大清早的挑的大雁鱼，全让他们打到水里去了。您是我们的父母官，您得替我们做主啊！三请，于是情急，抱歉。今天的殴斗之事，虽然是因为风氏姐弟而起，但是陆老兄呢，也愿意赔偿大家的损失。劳烦诸位算个总数，一并奉上。别！不必了。刚刚我问过大家，各位的财物损失共计40两，但是这件事儿是因为陆飞龙扣人而起。不过，所有大家的损失，我封碧玉双倍赔偿。好了，这就叫皆大欢喜。程壮师果然厉害，3桩案子都是一言而定，不愧是铁嘴大壮啊！是你自己问心无愧，还你个清白而已。啊，对了，这是给您，给我便是。这次呢是范老请托，给你算的便宜点，下次不是这价码了啊！程先生这钱赚的真是爽利啊！你给我多少银钱，我就还你多少公道，仅此而已。走了，知我者为我心忧，不知我者为我何求？包书皮呀，是有讲究的，如果步骤不对的话，蛀虫就会啃食，纸就废了。正是，我家里的书就是为妥善保管，以至于深以为寒。哎呀，官府的家阁库保存得更不得力，像我们这次土地过户，那些榆林档案被虫蛀了个七七八八。幸亏他们知道您一贯为人清正，干脆让我们自行估算，然后给官府报备一下。这程先生，到时候我送你些许的书皮，回家包吧。范老，只怕我家里的书还不如您的书皮贵。丝绢只不过是一个皮罢了，包在里边的东西才是最有价值的。范老说的是，说的是。明天就是5日之限，到时候县府3级会审，你可要用心汇报，出了岔子，佳墨，记住这个数字，记住这个数字，为父一生的荣辱都在里面。帅家墨，今日黄国旗。那一年，倭寇袭扰凤兴，朝廷让仁华县为官军提供军饷，于是呢加收了1500匹丝绢的鞋饷。谁成想这倭寇啊，在当年便退下，可是，在接下来的2年里，也就是成化10年和11年，仁华县又相继缴了同样数额的鞋饷。可见，这笔鞋饷从临征变成了常例，每年都在缴。倭寇啊，时来时去，军队常备不懈，协饷每年征派也是不得已，百姓们倒是体谅他。这明明在说丝绢的事情，这怎么又扯到倭寇去了？哎呀，
马知县，稍安勿躁，继续。军队要协饷，通常会找府里对接，怎么会单独找到一个县呢？其实一开始军队找的就是金安府。这笔协饷的总额为丝绢6000匹，其中1500匹由仁华县承担，其余的4500匹由其余7县分别承担，数目不一。你这绕来绕去的，到底想说些什么？按如今的市价，每匹丝绢折银6000，6000匹丝绢折银3600两。考虑到成化年间与万历年间丝绢价格的变动，在当年，6000匹丝绢的折银正好是3530两。你的意思是，今天仁华县交的人丁丝绢税，其实应该是整个金安府交的协饷？正是。此乃大义，令弟一片公心，为民直言，实乃我读书人的楷模。你打住！我记得是谁说我弟弟是纨绔子弟，不思进学，尤其是带坏了你们读书人的货源。我是一叶障目了，如今3日不见，当刮目相看。往日的纨绔都可以挺身而出，为百姓立命，这一定是你教导有方啊！此话在理。温姑娘，这条路啊，不好走。怎么说？这3个知县平时不来的，今天突然来这边述职，你觉得这是巧合吗？方姑娘，来者不善，令弟怕是要吃苦了。但若是我们算呆子没算错的话，应该不会有问题，对吧？敢问啊，这个算呆子是从何处习得算学，又是师承何人呢？为什么凤的掌柜你这么信得过他呢？那这您就有所不知了。佳木的父亲当年也是远近闻名的算学高手。这是我抄写的从成化9年到成化16年8县的账册。你是让我们看什么？重点不是看什么，重点是看不到什么。什么意思？从成化9年到成化11年，这笔丝绢协饷的缴纳结构是仁华县承担1500匹，其余7县承担4500匹，每一年都记载得清清楚楚，每年都有支出。可从成化12年到成化15年间，税赋账册却不翼而飞。我翻遍了整个价格库，都没有找到。国土重铸中间数年的损毁也是常有之事吧？成化16年的账册还在，可我查阅时发现，在其余7县上缴金安府的记录中，已经没有了这4500匹的丝绢协饷。与此同时，仁华县的记录里却突兀地出现了一笔人丁丝绢税，数目正是3530两。所以你怎么认为？所以我怀疑，在成化11年之后的某年里，有人把这笔税赋改换头目，瞒天过海，通通转嫁到了仁华县的头上。所以，金安府的账还对得上，可缴税之人已经变了。简直是一派胡言！你写下这一堆数目，就可以唬住人吗？适才发给诸位的抄件，均抄自于价格库的原始记录，上有索引，随时可以查抵。既然中间数年记录湮灭无存，你把两者如此等同起来，这未免有些武断吧？这其中算法非常的精妙，你一个当官的，怕是算不明白吧？冯知县，这就是你县的生源。方宝玉，你住嘴！你可知邓知县那当年可是远近闻名的神童，当年公布官政，
他能默算那年黄河治水1年的开销，分毫不差，皇上都亲自褒奖过。可这3530的散数在账册中反复出现，定有蹊跷。那你的主张是什么？王爷，功名。仁华祥生丰宝玉，学生主张，这3530两的人丁丝绢税，不应该由仁华县一县承担，而是由8县按比例分摊。这番解说非常别致啊，而且清晰易懂。哎，方知县，此子以前是否在书房当过书吏啊？他啊，哎呦，他的没，他只是个人喜欢罢了。我看未必吧。为了给你的县里省些银两，真可谓是煞费苦心啊。毛知县，你这么说那可是诛心了。你想这些钞件和文书在价格库上随处可查呀，可不是我说的呀。谁人不知，金安府与仁华县共用一个价格库。若不是你指使，难不成还是黄知府放这帅家墨进去的？毛知县，正是。对，我好像是顺嘴提了一句哈。你怎么这么实诚啊？没错。黄知府，我们这些县官都是来述职的，这突然间背回一笔无稽的税赋回去，这如何跟治下的子民交代？是啊，你说我们这是来呀，诸位莫急，诸位莫急。这帅家墨所讲是否合乎情理，尚无定论。此事体大，还需细细参详才是。黄知府，午时已近，不妨让诸位移步后堂吃午饭，饭后再商议不迟啊。对，吃饭，先吃饭。好，吃饭。哎，真是没想到啊，这个帅家墨的经历竟然是如此的坎坷。就是这一场让他失去双亲的火灾，把他变成现在这个样子。不通人情，只会算数，想想也是可怜。老子有云：“常德不离，富归于婴儿。”他们这种才是真正的天然之态，未尝不是一种幸福。我不知道该说你是境界高远呢，还是单纯会说话。先生，范老请您到府上一趟。树欲静，而风不止。啊？什么树？摇钱树。风姑娘，小生这就告辞了。哎，结果不等啊？嗨，等什么结果啊？今天怕是只是一个开始。哎，这可是仁华的老字号，风是火啊！你们都来了啊！睁开眼吧，这儿没外人。哎呀，任老丈，今日若不是你反应机敏，这局面真是难以收拾了。就是啊，我们几个县共进退，谁要敢退却，老毛我捏碎他的怂蛋。咱们金安府什么时候冒出这么个神人来？哎，我不管。若那黄宁道非要打开我揽溪的价格库，大不了老子一把火烧了。若诸位还是纠结于这丝绢税的细节，那就真的大错特错了。
通人情。你跑这里来做什么？这都是府县的政务，不是官司。你个壮士来这儿凑什么热闹？速速退下！毛知县，且听听他怎么说。你的名声我是知道的，给多少钱银两，还多少钱公道。可先说好了，我们可没有银钱于你啊。我今天来是受人之托，给诸位带了一样东西。好些了，多谢知府。免礼。本府特意在城中给你寻得了名医，你现在可以放心安坐啊。今日我们继续商议人丁丝绢之事，各位分别在县里边政务繁忙，我们尽快议完，尽快好回去啊。昨日帅家莫提告，要求金安八县打开所有的价格库，以便详查原档。各位意下如何？不可。毛知县啊，总得有个理由吧？这还需要什么理由啊？哎，他个平头百姓，价格库说开就开，这官府的颜面何在啊？再者说，如果人人都学他这个样子，那以后咱们这县衙还干不干别的了？别在这撒泼，毛知县。这已经不是一个平头百姓提告的事了，这是金安府要查清楚的事情。人丁丝绢税欠产上限100多年，不打开价格库彻查原档，如何正本清源？如何进行调整？我突然想起来，5年前在南京后湖黄册库通报过这样一个案子，有父子2人擅入后湖，试图改写自己籍贯的黄册记录，结果被抓。我记得非常清楚，判的是绞刑。可见价格重地未可轻忽啊！没有规矩不成方圆。我们万城的价格库虽然不成规模，可也有专门的库丁把守，连我进去都要报备登记。方知县啊，你当初发现他擅入价格库，为何只打1顿板子便放了？莫非是不把国家册籍安危当回事吗？毛知县，话可不敢这么讲。我当时哪里知道，他要在我们金安府掀起一场风雨啊！不过，我赶紧便下了严令，禁止他再次接近价格库。怎奈此人有手段呐！现在讨论的是人丁丝绢税的事儿，不是在讨论如何给帅家墨定罪的事儿。黄知府，我觉得话不能这么讲。帅家墨从一开始便包藏祸心，我们坐在这儿议论丝绢税，那岂不是正中下怀吗？您总说正本清源，这个本，我们必须得弄清楚。帅家墨到底出于什么样的目的，非要挑起这桩人丁丝绢税的纷争？对嘛？咱们金安府本来好好的，他却突然跳出来搅风搅雨的，此事过于蹊跷。这事有反常，必为妖。帅家墨就是个机灵户，家里就他一个人。人丁丝绢，本府可以给仁华县捐免，但是对帅家墨有何好处啊？那就更奇怪了，明明没有好处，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邓知县，你看看他就是一个算呆子，他能有什么心思啊？啊，我明白了，你的意思是说，他背后必有人指使。诸位，今日谈论的是人丁丝绢如何处理之事，不是去翻帅家墨的旧账跟人品的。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你想想看，他这么起劲儿地张罗一件于己无利之事，那这背后必定有更大的文章啊！这些细节我们都不去弄明白，只是被他牵着鼻子去讨论人丁丝绢税，那可谓是一叶遮目，不见泰山呐！
那你们到底想要干什么？就是要让这帅家墨讲清楚，他掀起这人丁丝捐税的真实用意。哼，他要讲不清楚，就该效仿南京后湖篡改黄册案，严办，以儆效尤。帅家墨，跟诸位说说，当初你去价格库干什么去了？是。我之前帮人丈量一处土地时，发现测得数字与榆林图册记载不符。我这个人发现数字不符就会头疼，于是我就去价格库查看。一开始是查榆林图册，后来关联到了税赋簿子，这之间的数字都是相关联的，一动则全变。后来我顺藤摸瓜，就发现了人丁丝捐税的数字也有问题。啊，够了，够了，够了！黄知府，您听听，这讲的都是些什么胡言乱语？帅家墨，认真点儿。我是认真的。看来还要我们揭破真相啊！报上名来。在下揽溪县一个生员，叫程仁清。你怎么知道帅家墨到价格库干什么？天下之事无非8个字：常理人情，正气攻心。我以常理推之，人情夺之，正气变之，攻心为之。别啰嗦了，快点说，快点说吧。此事要追溯到20年之前，也就是嘉靖38年，仁华县发生了一件惨事：一户人家突遭走水，一对夫妻双双葬身火海，只剩下一个遗孤。这对夫妻，男的叫帅敦成，女的叫柳月娥。这位帅敦成正是金华县户房的一位书手，算学精熟，人人称道。程仁清，别扯无关的事情。哎，宋同判，莫要急呀，听他把话讲完啊。嘉靖38年，建安府爆发了一桩弊案，数额巨大，触目惊心。此案惊动了巡抚、巡案两院，先后制下牌票，要求彻查。建安府查来查去，最后揪出了一只硕鼠，正是帅敦成。具体帅敦成如何犯案，又是如何被查出，今日且不详说。但东窗事发之后，恰好赶上了帅敦成和柳月娥家中走水，夫妻双双殒命。坊间传闻是夫妻俩未遂自杀，只剩下一个可怜的孤儿，吃百家饭长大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所幸此事距今不过是20年，很多人应该都还记得。任主簿，是不是？没错。小老当时正好就在仁华，哎，成为惨事，可发一叹。任老丈，依您观之，帅敦成这个案子是否有可疑之处？时间久远，不好揣测。不过那案子所涉银钱数目，不应该是帅敦成一个人能吞的。也就是说，这个案子它是有疑点，只是可疑罢了。都是过去之事，与今日话题无关。不，任老前辈，请问您帅敦成的这个案子是什么案子？贪污案，帅敦成挪用人丁丝捐税3530两，畏罪自焚而亡。此案虽然有疑点，却不足以翻案，但足可以在一个小孩子的心里种下仇恨的种子。帅家墨竟然是帅敦成的儿子，没想到。
这个倒是没想到。哎呀，原来如此啊！啊，这人丁私捐税的事儿跟他父子二人都有关系。嗨，一个7岁的男童，看着自己的父母惨死在眼前，你让他如何忘却？他年齿渐长，明白的事理越多，就越发的疑惑，自己的父母为什么会自焚而亡？当年的贪污案是不是他们做下的？他对这件案子的好奇与日俱增，对监安府的愤恨就变得愈发浓烈。不过帅家墨想要报仇，既无族亲可以依靠，也没有资格去考取功名，更手无缚鸡之力。怎么办？我手里唯一可施的，便只有传承自父亲的算学，只有用自己最擅长的方式，向整个监安府发起复仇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回禀宋通判，帅家墨并无大碍，只是有点郁气抖臂，情志不舒，喝点酸枣水休息一下就好了。快去准备。好。家墨怎么样啊？我看见我爹娘了啊！我看见我爹娘的身影，我爹还拿着一本书。家墨呀，程仁清为了赢他不择手段，他会找你薄弱的地方去攻击你，你不能往心里去啊。我还得去铲灭人丁四军。不，哎，你还操心这事儿呢？那个黄知府跟那几个知县在后堂商议着呢。我还没有说明私捐税的来历，他们商议什么？现在商议的不是私捐税了，是你。各位，这一门心思的想治买火腿啊，要不要我给你介绍介绍？是专程来找你弟弟，知道我们官司赢了，过来道贺的，对吧？哦，巧了，很可能在路上被那个百姓给绊住了。你弟弟的官司输了。你弟弟暂且没事，一会儿就回来了。但是这帅家墨吧，还真就没有这么好的运气了，被人举发，说是因为父母的事儿，怀恨在心，挟私报复整个监安府。帅家墨的父母是被火烧死的，哪个缺角说的？我，你，我还要谢凤姐娘子，你告诉了我帅家墨的身世，我才能按图索骥，寻得一桩秘辛。哎，听我一句劝，税赋钱粮哦，这是当官的命门，朝廷的要害。你们胆敢在这上面搞事，那就是死路一条。要死给你先死！听我第二句劝，自古断人财路犹如杀人父母，争利这是最大的恩怨。你们想要动其他7个县的利，你得惹出多大的祸事？有什么祸事啊？今天来你的头阳分号，查查你们用的猪肉是不是温猪肉。明天再到你们的万城分号查查账簿有没有什么问题。后天，金安再给你发个帖子，点你应一个黄差，让你给京城免费上3000斤上好的肘子。你是生意可以不做了，但是你那个纨绔弟弟，你救不救啊？你弟弟回来，你告诉他，我已经帮的都写好了。自贡，受奸人蒙蔽，不分真伪，只因为故人面子难却，方才联名提告。如今已有悔悟，甘愿作证。帅家某确系挟私报复，妖言惑众。
先生，我看您从火腿铺出来，心情倒是不错。先生不会真看上他了吧？半吊钱的交情，如此而已。程先生，程先生，先生，要不要等他一下？不必，继续走。程先生，程先生，供状签了吗？我想请你还老帅一个公道。公道，都是有价格的。程先生。帅家模的罪名，依大明律最多就是杖30，流3千里，不重。老帅他就是一个蒜呆子，他流放3千里，他人就没了。程先生，求求你了，你想一个能脱罪的法子吧？简单啊，把供状拿出来，歘一撕，你自去衙门请罪，说所有的事儿都是你主使的，他不就没事了吗？等一下，帅家模被定什么罪？关键是在黄知府。走了。知道了，去吧。当知县，人老，就此别过，后会有。较量人世无穷乐，罗列平生未见书。撩凤投壶寄征虏，休言细节马相如。程公子这诗太过深奥，我们都听不懂了。就是，听不懂没有关系，我便讲与你们听。那是什么？投壶。这人呐，也有虎口，你得琢磨明白他的虎口在哪儿，然后拿着箭矢对着他的心就这么一插，正好就中他的心，你也就算赢了。那程公子能否投中我们的心呢？拿箭矢来。先投我的，好，投我的，来，投我的，投我的。不必争，不必争，两个一起投，轻轻一投便投中你们的心。先生，范老突然有事找您。驾！范老，您找我。你跟他说。哦，你干什么去了？那桩私捐案的事，今天仁化县传来消息，出了波折，那个帅家模又起了反复。宣安府所有提告的渠道全被我封堵住了，就算是他不服，他还能去哪儿告啊？帅家模竟去了省城，你熟读大明律，怎么会出现如此纰漏？请范老宽心，他去了也是白去。这省城的衙门错综复杂，关节甚多，他只是一个蒜呆子，只怕去哪儿投铁都不知道。在下这就启程，去往省城，弥补失误。
知火博土，上用全力。我不轻视任何人，也不忽视任何一种可能。希望你也是。范老，我今晚就走，管教这个帅家梦告状无门，空手而归。你只要管好在省城的事就可以了，归途不许操心。哇，这些黑豆加鸡子儿，半个时辰之内我要离开。好。哎，这位先生，这是官驿只接待官府行员。我这是给监察院右迁都御史范老办事。我们驿户担负现任官员就已经不堪负重了，您这是制式官员，实在是应该认字了。这文书上是不是注明了圣上亲赐给驿还乡的特权啊？这特权只是给官员从京城返回老家用的，只有一次，而且只是给官员本人的。这有没有注明时限啊？啊，不曾。有没有注明给驿还乡的适用范围啊？没有。那凭什么以你说的为准呢？用不用我带你去衙门查一查大明略？哎，我说你们这些人，天天拿着鸡毛当令箭，公事私事都走官驿，谁都来占便宜。上面拨的银钱就这么点儿，你们这是要逼死我们呢？你若觉得不公呢，就去找你的上司诉苦，干嘛跟我发脾气啊？你若是想提告，我倒是可以告诉你，这衙门的大门朝哪儿开，状纸怎么写。行，候着吧，真是惹不起。我说明白了吗？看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我会游泳，我会游泳。是。我突然来省城，你就不好奇吗？你是来跟我辩论的？你还真是个算呆子。但不管怎么说啊，虽然我会游泳，但还是要谢谢你，刚才出手相救。再有人死到我面前，我会害怕，也会难过。你是个呆子，也是一个好人。这年头啊，能做好人的大概也只有呆子。那你是好人还是坏人？我就是把刀，谁给钱我帮谁。刀子只要足够锋利就好。至于你是什么心思，是好人还是坏人，是君子还是小人，根本不重要。
刀子会有心思。没错，没有人关心刀子他有没有心思，没有人。你说的话，我不太懂。嗨，我这是怎么跟一呆子聊这么久？走了，再见。三呆子啊，我告诉你，既然我来了省城，你们所有的打算注定要落空了。宝玉已经去找人弟调陈了。走着瞧。再见。进去吧。你们俩跟我来。你旁边那个小子叫什么来着？马文才。马文才。哎，老师最讨厌的，天天用那竹板，闲得去骚扰芸娘吗？哎呀，芸娘小师妹，人人都喜欢，可是人家一颗芳心早就寄到你那儿了。你知道我们这些童装有多羡慕吗？可惜啊，天不假年，如今只剩下一匹他的坐骑陪在我身边。哎，不说了，不说了，喝酒，喝酒。啊！可是谁曾想啊，我们最讨厌的这个马文才，他在那一刻他中了举了，从此风光无限，平步青云啊！反倒是你啊，老程，一时糊涂，夹带小抄，被主考官罚终生不得进入集委。我没有夹带，是他们贼僧陷害。都过去了。过去的事了，过去了，不提了。来，提了。但我可是听说啊，他马家是在主考官那儿使的手段，要不然，就你老程，你比我们任何人混的都好。我没觉得我比你们混得差呀，我现在随便打打官司，便有银钱入账，每天就是吃喝玩乐，只有丝竹乱耳，没有暗毒劳形，不比你们潇洒吗？你以前可不是这么说的，你以前总跟我们说要做兼济天下的君子，满满的正义感。幼稚，那时候太幼稚了，哪知道人世间只有银钱才是真的。谁说不是的？哎，你再瞧我，啊，一会儿还得把明天的文书处理掉，我估计啊，今天晚上又得熬夜了。7号，8号，好，进去吧。9号，9号，马上到我们了。11号，哎，这怎么回事？哎，许是漏了，哎，再等等，等等。12号。哎，这什么意思呀？我去问问看，我去问问看。13号，你快一点！这奇了怪了，你们的调陈竟然被驳回了，还批了无礼。该状荒谬不堪，言辞悖乱，只增笑耳。且今安抚已有诚意，无庸再审无礼。不知怎么就被驳回了呢？您也看见了。这关节上都没问题，这问题出在状子上，不可能是我的问题，只怕是有人针对你们吧？啊？
不可能，谁会针对我们呀？我想起来了，程仁清也到省城了。啊！我这要是他来了，可就麻烦了。哎，庄先生，你想想办法，这到底怎么办呀？凉拌呀，没办法了。不，你之前不是说有很多衙门吗？你们这是按察使司明确驳回来的条程，你给哪个衙门谁肯接受？而且再说啊，针对你们这个人太歹毒了，一招封侯。我看你们这个提告在地方上是不可能了。巡抚衙门呢？第一次见面的时候你说过，布政使司、按察使司、都指挥使司都是地方的衙署。除此之外，还有巡抚都御史和一个巡按御史。那可以啊，你这个朋友记忆力。哎，咱们就去找那个凤兴巡抚都御史。哎，现任巡抚是李世达大人，的确是凤兴最大的官了。不过，你们两个连巡抚衙门都进不去，而且人家接受的是地方上诉的案子。那巡按衙门呢？可以啊，咱们确实得按照巡按的路子走。你看啊，他这个巡按，他是朝廷派到地方的监察官，而且他的闲职是挂在了督察院里，他跟地方上就没什么瓜葛，顾虑也就少了。哎呀，但是有个难处啊。要是钱吗？你还有钱吗？没有了。那不就得了吗？巡按人士，最关键的就是在这个“巡”字上。他四处巡视，你们在省城里肯定找不着他的。不过我算一算啊，巡按差不多应该巡到了延州府。对，延州府。我们回仁华，正好路过延州。陈仁清，你是来嘲笑我们的吗？来给你们一个忠告。能有这个好心的？我若是你们呢，暂时就先不回仁华了。谢谢啊，我们不回仁华。我姐说了，你的话只能信一半。总之言尽于此啊。自求多福。得手了吧？不会吧？都这么长时间了。
快，就是一站，快，我们跟上啊！快点，快点！快点，都跟上，都跟上！快点，就在前面了！快，废物，跟上，快！殿下，哎呦，军爷，这大晚上的你有何贵干呢？我们接到举报，说你们这里边有强盗，去把里边的人都给我叫出来集合，快！各位客官，快起来！官爷来查罪了，快起来！哎，快起来吧！哎，衣服去门口，拿好衣服去门口集合。哎，快！还有你大门口，看什么？说你呢！快起来！门口集合！集合！快点！快点！快点！马上走吧。好。军爷，齐了，人都到这儿了。本官收到报信，说这里有强盗当道抢劫，可有此事？啊？你们都没招贼吗？没有啊，没有。我看是有强盗混在你们当中了吧？你们两个看上去有些面生啊，不像是本地人。姓名相关，此来社由。军爷，在下是封宝玉，金安府仁化县的生员。那个省城刚办完事儿，我们要赶回仁化。这就是我们路演。我看你细皮嫩肉的，不像是强盗啊。你呢？帅家墨，金安府仁化县人。我来省城是为了向凤兴按察使司提告仁华县私捐税弊案。哪那么多废话啊？这不是废话，都有数字可以证明。我可以算给你看。哎呀，老少，那个军爷，这是我兄弟，我们一起的。他那个算账，脑子算傻了，您别介意。这年头傻子都能算账了，哼！你，哎，军爷，我就是本地人。本地的啊？对，收下来吧。好。你过来。说你呢？对，就你，大胡子，你过来。军爷，姓名相关。陆飞龙，金安府，同样县人，我是出来收账的。收账？陆隐在此。今天奇怪了啊，遇到3个金安人。陆飞龙，你说你一个金安人，来我们延州收什么账呢？嗨，几处店铺而已。军爷，他撒谎，他根本就不是同阳人，他是兰溪县的人。我就是同阳的。你是兰溪县的，你还开赌坊的。您别听他瞎说。哎，嚷嚷什么呀？啊，我问你啊，你在这义社里有没有发现什么可疑的人呢？在下平时沾枕积税，不曾留意。不是军爷，他真的是开赌坊的。他之前在仁华开了个赌坊。这谁是来开赌坊的？不是你吗？陆飞龙，你就是兰溪的。哎，行了，陆飞龙，你过来。陆爷，你要来延州开赌坊，得向我打报告，必须要跟我一起开，啊，这是规矩。明白啊。好了，今天也没有发现什么强盗，你们都回去睡吧。收队，走，记住啊！哎，收，快点儿！大哥，还动手吗？动个屁！现在那个军官已经盯上我了。他们俩现在要是被杀了，我肯定要被怀疑。啊？那可咋办？睡觉。
不是你怎么来了？我就是兰溪人，为何来不得？为什么如此不友善呢？上次如果没有我提点的话，帅家墨现在应该是被发配到了千里之外了吧？上次的提点，谢谢啊。你既然来了兰溪呢，不如我就尽尽地主之谊，给你找一个舒服的地方坐坐，如何呀？我这还看着猫呢，快走吧。就这个门啊，出去之后往东走上100步，便有一个兰芳阁，里边的酒水啊、丝竹啊，那真的是1等1的好。哎，尤其有一道樱桃烙雪饮，消暑之客，出了兰溪啊，便再也没地方能吃得到了。风公子，你看帅家墨这事儿呢，一时半会儿他也办不完。同样是等，为何不去兰芳阁等啊？吃过饭之后，喝着小酒，听着小曲儿，我还有2个红颜知己，他们又很擅长。哎呀，不去！花言巧语，谁知道你安的什么心思？可惜我这2个红颜知己打牌九的技巧了。算了，不勉强了，走了。陈枪。风公子，开牌开牌！我来帮你开。我来，哎，这边我来。哎呦，你输了。风公子好手气。风公子啊，不妨在兰溪多待几天啊，还有几个好地方值得一去的。我这待多久吧，还得看老帅这盘账的速度。敬您怕什么？让他自去查，我们自去快活。这帅家墨呢，他也不是个有心机的人，不会嫉妒你。老帅肯定是没心机，不过这刘巡案吧，我看还是算了吧，别误了老帅的事。这刘巡案一看就是嫉恶如仇，做事又很麻利，应该是个不错的能力啊。办事麻利啊，确实明知是规。不过这嫉恶如仇吧，我看未必。他接这个案子吧，肯定有他自己的心思。怎么看出来的呀？我们这个提告之前在延州府那是被驳回来的，后来我们又换了一个条陈。这个刘巡啊，一看到新条陈后面的底报，态度全都变了。底报，要是没有这页底报，他绝对不会接这个案子。那个底报，我这么翻来覆去的这么看，我也没看出来个明白。底报是什么呀？见识少了吧？看看啊，这就是底报。这个底报啊，它讲的都是国家大事儿。这每个省每个月发生了什么事儿，它全都在那个。还有那个陈仁清，给我，你给我，你给我，总来炸我！呸！你说说你啊，这地报抢不来看，你又看不清楚，干什么吃的？哎呀，毛知县，你着什么急呀？我虽然没有看到内容，但却抢在一瞬间扫到了底报一角的日期页码，是本年4月招。范老久在中书，这底报上可有什么玄机？我看看。闽地搞清账，哎，这是闽地的事啊，跟咱们这边有什么关系啊？继续看。哦，好，看看。毛知县，尹田，这上面说，闽地的大户一直在把田地改为不必纳税的隐田。这最严重的县，一县之内有6成皆为隐田，只有4成负责承担税负。朝廷搞清账，自然是要把这些隐田给拓出来，增加税负。当今朝廷谁能做主啊？当今圣上年幼，自然是李太后垂帘内政，张首府辅弼云外。张首府素有大志啊，只怕这闽地是张首府在试试。你们看啊，
这上边还写道：“闽地布政使说，闽人以为变。”这就说明事年已成，这张首府下一步很有可能要在全国搞清账啊！咱们奉行富庶，恐怕首当其冲啊！不止吧？那他是为了钱财？不是，张首府最需要的是一个典型。郑杰，咱们这边的情况要比闽地复杂得多。张首府最需要的是一个地方上能配合中枢的案子，将来再推行的话，就可以减少很多的阻力。这刘询案是醉翁之意不在酒啊！他让那2个书手陪同帅家墨，不是为了帮他，而是要暗中调查本县的鱼鳞图册呀。这个刘询案还真是敏锐啊！他看到底报上说闽地已经完成了清账，就想到了张首府要立刻推行。如果在这个节骨眼上，一位年轻的巡案御史可以先首府之忧而忧，在咱们奉行率先的搞起清账来，他岂不是立了一个大大的头功？可是我还是不明白，这人丁丝捐税和清账又有何关系啊？人丁丝捐税的关键是什么？税赋不均。那帅家墨天天把这话挂在嘴边，我听得耳朵都要长茧子了。税赋不均就要重新分配，想要重新分配，就得按各县的体量来重新分配比例。估算体量，自然要把这田地重新清账。刘景的心思在这里呀。兹事体大，应该徐图缓之，快则会生变。是啊，咱们金安乃至凤兴，有多少士绅？这名下又有多少土地？哪些是合法买卖？哪些又是巧取豪夺？这刘景查得过来吗？这得闹出多大的动静啊！做成此事呢，刘景必定大受首府青睐。至于我们金安，他好还是坏，与他有何损失呢？这等小人，为了自己的仕途，不惜搅乱义府之稳定，不如一刀斩之。这也许是刚刚开始吧。反正在我兰溪不能得逞，否则后患无穷啊！不想这区区村落竟蕴藏如此的气象。这诸葛村虽四时而变，光线移转，景色各有不同，尤为垂暮之时为最佳。徐安大人莅临兰溪，这诸葛垂暮之景一定要赏一赏。不错，落日余晖斜洒八阵图上，如观武侯晚年心境啊。这诸葛垂暮一语双关，实在是巧妙。诸葛一生鞠躬尽瘁，只为忠君一诺，克服中原，使我等之楷模。范老乃官场前辈，当年威名赫赫，今承蒙教诲，不胜感激。不敢。那宴席早已备好，我看不如这就前往啊，席上慢慢聊。这宴席是兰溪县出钱，还是您个人出钱？徐安大人，小老和当地的乡绅略表心意，就不让官府破费了，请您放心啊，请。帅先生，用膳了。
范老问，酒宴置办好了没？自然是置办好了。范老说了，刘玄案不耗材，我安排了别的。聪明。一会儿你不要走远，可能随时会叫你。一会儿我不在席上。当然不在。宝玉呢？证据找到了吗？没有，是没找到啊，还是没说出去？没说出去。我喜欢跟诚实人聊天，不费脑子。哎，证据给我，我就把冯宝玉放了。我差点就算完了，不过揽西县价格库的正税簿子上还有记录。别跟我扯这些，我听不懂。就是说，这些只是抄件，原件我都放回去了。宝玉，你快把他放了呀！你答应我的。你怎么能听陆飞龙的话呢？刘询案莅临揽西，蓬荜生辉，我等要尽地主之谊。如果招待不周，还望海涵。哪里话？范老蒙天子御赐，县台乡贤牌匾，又以奉职大夫荣退，应该本官先敬您才对。请。老说你真是个笨蛋，不是你怎么能信那个陆飞龙的话呢？你拿到玉你就赶紧去给刘询，你起码还能活呀！我死就死了，反正我也就是个纨绔。这些原件要是烧没了，以后就更没人算得出来了。这都什么时候，你怎么还在想这个？我们这些人年事已高，远离宦海，不过在朝廷当中还有那么几位故旧。如果您要需要帮衬，尽管吩咐。其实说实话，君子群而不党，只要以忠事君，便可以问心无愧了。君子群而不党，那何人党而不群呐？当然是那些只为了一己之利而罔顾朝廷难处的人啊！啊！呀！哦，快！先找出口，找出口！快！醒醒！那有板凳。
何事慌张啊？毛知县，揽溪县城走水了。何处走水？是价格库。啊！哼，这走水走的可真是时候啊！是烧给谁看的？刘巡安，您这话是什么意思啊？你不觉得这火真通人性吗？让他什么时候起就什么时候起，让他烧何处他就烧何处。毛知县，毛知县，何事啊？刚刚得知帅家莫、风宝玉二人留在价格库中，如今生死不知。啊！真是岂有此理！倒要看看这揽溪县还是不是大明的天下！遮住我。你把他们两个捆在库房内一同烧死，原本是打算伪造一个误动火烛。是啊，把他们俩都解决了，麻烦事就一并都没了。不过现在也不差，我再杀一次不就得了？住手！干嘛？你现在再动手，意义可就完全都不一样了。有什么不一样？如今大火烧了价格库，他们却死在了外边，这不明摆着告诉别人此事有蹊跷吗？我有办法让尸体完全消失。只要帅家魔的尸体不在库房内，刘巡安他就一定会起疑心。那我把他们俩杀了，再放回去不就得了？这个法子好啊！外面那么多救火的人，我们可以神不知鬼不觉的把他们两个的尸体给运回去。没错。那你说，有什么好法子？法子倒是有一个。你说。我需要他配合。刘巡安，刚才我们都翻检过了，废墟里只有大量纸灰与残余木架，并无任何尸首。吴飞龙这个蠢货，毛知县无忧，我都已经安排好了。你们两位昨天离开的时候，是帅家墨主动要求留下的？正是如此。我们换他吃饭，他没走，还在那里发呆呢。案图的纸上都是空白的，我们还问他进度要怎么办，他也没回答。二位先生，之后还有谁见过帅家墨？应该就是库房那个老吏吧。毛知县，啊，去，把那老张给我带上来。每天日落的时候，价格库就要落锁。今天我去锁门，就看见两个书手说帅先生还在库内。老张啊，这价格库里除了帅家墨，可还有其他人？还有一个叫风宝玉的公子哥。后来，他们俩吵起来了。还吵起来了？吵了些什么？小老儿耳背也听不太清。什么，榆林彻来不及，如何交代？莫要连累等于。我提醒他们要锁门了，结果那个公子哥发脾气，把我给撵出来了。他们说，他们是为刘巡安办事，若我再啰嗦，万一是耽误了大事，就要拿我试问。被他们赶走之后，我放心不下，就来看这大火，小的失职。老张，大火之后，你可有见到帅家墨和风宝玉啊？小的委实是不知道。刘雪，这个帅家墨呢，承诺说会找出人丁丝绢税的真相，但却陷入了麻烦，只得一张白纸。而这个风宝玉呢，他是用了所有的身家做保，来赌帅家墨会赢。但是他发现帅家墨的进展不大，甚是着急，便来到了价格库，催促帅家墨连夜查卷。于是，便跟他发生了一场争执。
此乃是二人在互相推诿埋怨。你说的似乎跟看到真景一样，莫非你也在现场？我是诸葛村人，刘玄案和几位之前的这个酒宴呢，就是我置办的。我也一直在左近后着，不曾离开。莫说废话，快说正题。那之后的事情我也不知道是怎么样子，有可能是两个人因为吵架，误碰到了火烛，才酿成了这场泼天大祸。那然后他们人会去哪里？自然是潜逃了吧？你要知道，这烧的可是我们揽西县的价格库，顶格可以判死罪。他们两个不落荒而逃，难道要留在这儿等死吗？你的这些推论纯属猜测。姑且说在下的推论是有误的，他们两个与这场大火无关，那他们两个就是无辜的，为什么要落荒而逃呢？他们可以留在原地，又或者直接去找刘玄案您呢？恐怕这刘玄可还有什么意见呀？好手段。范老，幸不辱命。仓促之间编排了这么一出好戏，连我都快信了。若要遮掩一事，莫若另开一事，这是做壮士的常用手段。那两位现在如何？他们两个已经被陆飞龙遣送出了揽西县，前往同阳案中拘押，疑似还捕文书送至金安府各县，然后陆飞龙便会将他们扭送到同阳县呀。这为何不在我揽西，还要扭送到邓知县那边呀？潜逃嘛，自然要逃得远一点再抓，这才更像样啊。毛知县啊，说到这儿你还得帮个忙，再多发一支签子，给陆飞龙一个捕头的身份，这样跨境抓人他也有方便。然后呢？然后自然是同样把犯人转交给揽西，再接受审判。绕这么一个大圈子，还不如一刀砍了来的痛快。快，它不代表好。放肆！我的意思是说，价格库着大火，这是大事，遮掩不得，怎么都要给朝廷一个交代。与其烧死帅凤二人，不如让他们就此背起这口黑锅。麻是麻烦了点儿，但手续上没有瑕疵，可以杜绝后患。文书手续我来办。飞龙，你知道我最讨厌什么样的人？你跟了我多久了？不坚信半水的人。范老，邓知县刚刚寄来了牌票，说帅凤二人已被擒拿一个，另一个也将很快到案。邓知县果然是自己人，但是不妥当。这次我亲自去见，绝不误事。范老，我这就准备一下，只要他们两个押解回来，立马开审，定把罪名敲得实实。不必，早该一刀斩之，也就不会生出这么多事端了。我给过你机会，这个思路当真是绝妙。哎，出来，都出来了！消息这么灵通啊，赶去救你弟弟，可惜你救不了。你说救不了就救不了啊？不才，这海捕文书正是在下的手笔。给我揍他！放手！
冯掌柜啊，我劝你一句，最好别去。去的话，你非但救不了你弟弟，反而会害了你。那你说怎么救？你给我多少银钱，便买多少功劳。是你求我。不可能，我还没有说完。这样就行。这样就行了。我就是弄不懂你啊！你一会儿救他们，一会儿要害他们，你到底这葫芦里卖了什么药？正所谓，常理人情，正气攻心。冯掌柜，告辞。你等会儿，钱还没拿。刘书然啊，范老啊，范老看书啊。哎呀，这何事啊？哎呀，不知因为何故，这案子突然发到金安府去审理了。这明明烧的是我榄溪的价格库，也是我榄溪县发出的海捕文书，这理应在我榄溪审理才对呀。我呢，在金安府衙有几个眼线，据他们说，是仁华县先行文给了金安府，黄知府才发出消息的。方石相，我是给他发过海捕文书，可他为何要发到金安去啊？毛知县害怕了。范老，多虑了。我怎会怕他？只是，在下觉得，既然这帅家墨活着回来了，那黄宁道和刘景一定会把这个案子搞出大动静啊！对面一个知府，一个巡案，这官大一级压死人呀！在下确实头疼。既然他们想要官面解决，那就用官面的办法去应对吧。您是说程仁清？恕在下直言，范老不可对此人过于的倚重，在他眼里只有银钱，这稍加抬举便得意忘形，多说两句就心存怨怼啊！又不是建牌坊，人品有何大紧呢？可这程仁清说到底不过就是个讼师啊！就算他嘴皮子变得过，若知府和巡案用官威压他，怕他是扛不住啊。咱们靠他办事，恐怕……谁说我靠此人办事了？今晚我要请金安的几位老友吃饭，请方知县过来一叙啊。受巡案之托，入榄溪价格库查阅账册，只因未能完成嘱托，竟在榄溪县价格库纵火，
使得百年策疾一夕荡尽。闪开，闪开！后畏罪潜逃，落网于童阳县。今日，黄知府、刘巡案与本官3座会审，务须推居真相，公堂之上，正大光明。敢有妄言、诬言、谎言者，严惩不贷。帅家墨、冯宝玉，起身回话。刚才对你们的指控，你2人可否认罪？不认，我们是被绑架胁迫的。哦，绑架胁迫，这好像跟文书上所写的不一样啊。这哪有犯人自己主动认罪的？要我看呀，先打他10几板子，才能说实话。毛知县少安勿躁。程仁清，见过诸位。在下程仁清，秉承常理人情、正气、公心8字为圭臬。哎，休要啰嗦，赶紧开始。封宝玉、帅家墨，今天是3座核审，3位朝廷命官高高在上，每字每句还有书手抄录。你们开口讲话可要仔细，如果胡乱攀咬、击入口供，将来那可都是罪过。呸！你以为我们像你一样无耻？记下来，封宝玉藐视公堂。冯宝玉，如实讲出你的经历就好，不要咆哮公堂。遵刘巡案令，当日老帅受您之命去价格库查卷，在当天下午未时左右，我在揽溪县的街头被一群蒙面人给直接绑架了。他们绑架我之后，威胁老帅，让老帅在原地不动，不可以交出查卷的结果。可是到了晚上，他们又把我跟老帅绑在价格库里边，他们点火准备烧死我们。这供词当真荒唐啊！蒙面人竟然要烧死你们，为何整个价格库都烧成了一片白地？你们2个却没死啊？我们是侥幸撞开大门逃出来的。那就奇怪了呀！你们既然逃出升天，为什么不立刻去报官呢？反而连夜潜逃去了童阳县？是蒙面人帮我们去的，简直前后矛盾嘛！前面说蒙面人要烧死你们，后面又说蒙面人把你们绑了，我就纳闷了，这蒙面人究竟是要杀人灭口呢，还是在练习跑腿啊？这是，简直笑话！这个蒙面人为什么这么做，我也不清楚。但是我说的句句属实啊！我问你，这蒙面人是谁啊？是陆飞龙。何人？啊，回知府，这陆飞龙是本县捕班的班头，平日负责缉拿罪犯，维护治安。你是说揽溪县衙捕班的班头陆飞龙绑架了你们2个？对啊，又焚烧了价格库，然后还把你们2个不远百里的送到了童阳县放走。对啊，哦，不是，他不是要放走我们，那个陆飞龙原本是想在童阳那个破庙把我跟老帅杀掉的，我们2个是逃出来的。这不越说越离谱吗？他为何不在揽溪动手，反而把你们送到童阳县杀掉？封宝玉啊，你好歹是一个读书人，下次把故事编圆了呢，再讲给大家听。冯宝玉，想仔细了再讲。宝玉，你的证词里边一会儿说蒙面人要烧死你们，一会儿说蒙面人把你们带走了，一会儿又说蒙面人要在童阳把你们杀掉灭口，前后割裂，莫衷一是，我到底该信你哪一段啊？更何况，这陆飞龙是揽溪县衙捕班的班头，他为什么要烧掉自己县里的价格库？动机何在啊？对啊，动机呢？在下斗胆，有请证人陆飞龙上堂。传陆飞龙上堂。揽溪县捕班班头陆飞龙，
见过黄知府。起身答话。谢黄知府。陆飞龙，案发当日你人在何处？我在乡绅饭府吃酒，席上10几人皆能作证。啊，不错，那日我确实见过他，还与他打了招呼。刘巡案，黄知府，毛知县，事实已经很清楚了。陆飞龙呢，在接案的地界上是有绰号的，若论胁迫绑架的能耐，他肯定是有的。但是，他一无动机，二无时间，所以风宝玉的所言所语，全部都是编造。不对，陆飞龙他有时间。我跟老帅后来跌落山崖、藏身农户的时候，他还一路追过去了。沱阳县肯定有人见过陆飞龙。你可真有趣儿。陆飞龙是捕班的班头，他的职责就是缉拿凶犯。许你们逃到沱阳县，不许他追到沱阳县吗？而且同样的邓知县可以作证，陆飞龙一入境便去县衙报备过。那陆飞龙没有动机烧价格库，我和老帅也没有啊。还是不死心，没办法，我只能再请一位证人上堂。准了。哎，小心！放松点点，你女儿和外孙可还在家呢。兰溪价格库书吏，拜见几位官爷。起身答话。谢。来，老丈，当着几位父母官的面儿，详细的把你那天看到的所见所闻都讲出来。小人奉命看管价格库，自称有着查卷之事，向来是晨起开门，他们入库查看，到了日暮时分，他们离开，小人再把门锁了。到了要关门的时候，我去催他们，2位书手离开，可帅家墨却没有走，说要等一个人。没过多久，一位公子前来。哦，这位公子可在堂上？就是风宝玉，风公子。哎，你胡说！你根本就没在价格库看到过我。风公子进了价格库之后，就把门关上了，不让我靠近。我以为他们还有事未完，就先行离开去吃饭。他们2个有什么事情，将要打破禁令，入夜后还要留库？不知道，我只隐隐听到争吵声。吵些什么？我耳朵背，听不太真切，只听到，榆林策来不及查阅，如何交代，莫要连累等语。他们似是相互抱怨。我看到里边点起了蜡烛，便提醒了一声，结果被他们赶出来了。他在说谎。谁在说谎？他，这个老厉。我与宝玉未曾起过争论，我也未曾耽误过查卷的进度。这个老厉刚才说，我跟宝玉在争论的时候说出了“榆林图册来不及查”这种话，这是不可能的。我的工作是去查税赋账册，而榆林图册记载的是土地情况，与我所查根本就不是一类，我不可能说出这种话。他可能听错了，刚才他说了，他耳背。不，查榆林图册的另有其人。是谁呢？刘巡案派去帮我那2个书手。其实他们根本不是去帮我，一进了价格库就直奔榆林图册而去，应该是想摸清兰溪县的土地情况。这个与案情无关。哎，不，有关。这个老家伙肯定是看到那2个书手在查榆林图册，就以为我跟老帅去也是查榆林图册。可笑的是，你根本就不知道，老帅和那2名书手查的完全就是2码事儿。刘巡案，请召回那2名书手，他们每天都跟老帅泡在一起，你问下他们，便知道老帅碰没碰过榆林册子。这咋办呢？刘全，要不然就请你那2位书手也上来说说吧。好吧。说
我听衙门里的人说，这方石像啊，连个正座都没捞着，就在旁边陪着。正座都没捞着了！你们说这方石像是不是多着呀？我问你们两个，帅家墨在价格库里是否碰过税赋杂役以外的文书？未曾碰过。你们两个肯定吗？我从未见过如此待得这么有定力的人。他一坐下就不动了，一直到日落，就在那儿不停地翻，不停地算。那你俩的意思是不是，帅家墨在这个价格库里就一直在算这个税赋有关方面的事情，从来没有碰过榆林图册？回知府，他所查的东西本来也与榆林图册无关。知道了。兰溪县书吏，说，你是如何听到帅家墨与人争吵的？他许是老糊涂了。程仁清，老吏所说的一切，都算不得数了吧？不作数了。嘿，听到没有？不作数了，都给我记下来，不作数了。哎，好你个兰溪书吏，捏造谎言，平白无故折腾这么多府县官员，实在可恶！来人，拖下去，重打10板子！请您大老爷饶命啊！饶命啊！到底是谁在背后指使你撒谎的？说！黄知府，老吏说谎只能证明帅家墨和凤宝玉没有吵架，却并不能证明价格库的大火和他们没有关系，更不能解释为什么出事之后他们潜逃去了桐阳县。程仁清，不要胡搅蛮缠，老吏的证词是假的，那帅家墨火烧价格库的动机便不存在了。那他也许是误动了火烛。程仁清还敢在本府面前胡言乱语！来呀，给我拖下去，重打10大板子！饶命！饶命啊！风宝玉、帅家墨，经查，你2人并无焚烧价格库之计，本府宣布无罪开始。哎呀，这声音是这样。黄知府，黄知府，既然老吏刚才是在撒谎，那就能证明我们刚才说的全部都是真的。绑架我们的，真的就是陆飞龙。陆飞龙有人证，时间对不上。至于谁在背后指使老吏，并纵火焚烧价格库，我们日后再详查。帅家墨，本府想问你，刘询案交给你的差事，你到底完成没有？人丁私捐税的源头，查到没有？查明了。黄知府，今日3座会审，议的是纵火案。既然您已经定他2人无罪，理应散去便是。这怎么又议起人丁私捐的事了？毛知县，人丁私捐一事，金安有些人明里暗里使绊子，才有了这个价格库纵火案，说是2桩事，其实本来就是1桩。如果廓清了人丁私捐的真相，一切都会迎刃而解。所谓提纲挈领。若要提议这件事情，那其他几位知县都应到场才对呀。本官巡按金安，为此案设立查院。难道人没有到齐，本官就审不了案子了吗？帅家墨，你查到什么证据没有？证据都烧没了。兰溪县的价格库是诸县中保存最完好、最久远的，如今焚尽了，其余诸县怕是也难以查清。不过我已经想到了别的办法，同样可以证明人丁私捐税的来历。
速速说来。只要查清仁华、揽溪两县的赋役白册即可。赋役白册。巡按大人，进一步说话。毛知县，这是为何呀？请坐。赋役白册，在大众面前展示，不合适。为何？二位知道，赋役黄册是需用朝廷的，可是一县的虚实可都在各县自己造的赋役白册之上啊。一县的政务须臾离不开都是县衙的命根子。那有什么不可以拿出来展示的呢？这个东西是很好用，但是它终究不合朝廷法度啊。下边不会把它拿到明面上，而上面呢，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上下心照不宣。如果要让这个帅家墨破口的话，那以后的工作就没法开展了。黄知府，既然如此，方知县、毛知县啊，把你们的赋役白册拿出来，供帅家墨查阅。宣大人，不可能了。我揽溪县的都已经烧光了。哼，毛知县，你说笑了。赋役白册不是正式文书，不会放进价格库的。你，反正我们是拿不出来。如果您要用官威压我们可以去吏部上告，还要去督察院请御史弹劾你，对吧，方知县？方知县，哎呀，放他睡。哦，下官今日只是列席呀。方知县，现在河邑人丁思捐需要调取你县的赋役白册。赋役白册呀！8县共进退。8县共进退。哎，这8县到底哪个县该进，哪个县又该退呢？黄知府，刘巡案，下官今日虽然列席旁听，但其中之端倪，下官也清楚了一二。这人丁思捐税，它可是关系到我们仁华民众的福祉。若帅家墨能查出此案的端倪和有误，下官宁愿摘下这官帽，力挺此案。区白册，又算得了什么呢？好，好热的天哪！知县死了，也要为民做主。是指还是新进的进士，如今是国之栋梁，全靠世伯平日提携教诲，否则文采求今日。那小侄还有正事在身。
马监事，马监事，诸位，马监事，马监事。马佥事突然莅临金安，不知所为何事啊？啊，没什么大事，只是听闻最近有一桩人丁丝绢的事闹得沸沸扬扬，民间颇有议论。我忝为金渠兵备道，自然要过问一下。哦，我们正在核议此事。马佥事远道而来，不妨先到后堂歇息，容后详谈。不用了，我就坐在黄知府旁边吧。今年未见，程兄别来无恙。坐，都坐。我们继续。帅家墨，刚才我们聊到哪儿了？要查揽溪、仁华两县的赋役白册。哦，对。你们两县意下如何？哦，我已差人去取赋役白册。毛知县，你呢？我这就差人回去去取，但往返1个来回，恐需1天的时间啊。毛知县不必了，本官在揽溪时，着人抄录了一份，就在茶院里，派人取来便是。我怎不知？你竟然……毛知县，调刷文卷，乃本官的职责所在。难不成毛知县有什么亏心事，不敢露白？我看不是这样。马佥事风尘仆仆远道而来，应该感觉到会有些疲惫。我们大伙儿呢，在此商议此事也整整1上午，接下来还要等赋役白册的到来。本府宣布，暂时休息，下午继续商议此事。方知县出来了！哎，方知县，方知县，终于盼到你屋里做主了！方知县，我们的青天大老爷啊！做主啊！青天大老爷，方知县，你为民做主好官。跟方知县说几句话。我说，这什么情况？你没听见吗？这是百姓向您欢呼，都说您是青天呐，青天大老爷。哎，谢谢。我什么时候成了青天大老爷？您就是。方知县，方知县，哎，方知县，方知县，您真是为民做主的好官呐！方青天，方知县，青天大老爷。哎呀，青天大老爷，那以后就是方青天了。哎，你去取赋役白册，尽快给送过去。啊，好。老爷，今天您在公堂上这一手，毛知县和范老怕是不会高兴吧？我说的说了，做的错了，我管他那些。那这8县同盟，老爷我是仁华的知县，自然是要站在仁华的立场上讲话，为百姓发声。哟，范老，诸位，您可来了！来一步，快坐，里面来，里面请。坐，范老来迟可得罚酒3杯。岂敢！这酒我替范老喝啊！我喝。这杯酒我先敬诸位。来，失职。范世伯。
程兄怎么不一起吃啊？听说你如今是个官夫，芸娘去世几年了？7年。也是个命薄的人呐。此间事了，你告诉我他埋骨何处，我也去拜祭一下，说说当年情分。我说的是朋友情分，你想哪儿去了？虽说他当年有眼无珠选了你，那可我一点儿都不记恨他。你记恨？你好意思？要记恨也该是我们吧？想当初要不是你爹在科场使出了下作手段，如今你我的位置，怕是要对调一下。程仁清，我好意来敬你的酒，你为何还口出妄言，诋毁我爹与我？整个书院都心知肚明，你又何必在这惺惺作态呢？芸娘当初就是看清楚了你们马家的这点诡异心思，才选了我。你是个做壮师的，难道不知道讲话要有证据？别说我是谦氏，就算是白山百姓，也不能凭空误认清白。再者说，你这些年名声在外，一个收多少银钱还多少公道的宋棍，也好意思说别人鬼于心思？芸娘要知道自己嫁的是这么个没出息的家伙，还不如来我家做妾。过谦了啊！程兄啊，坐下。刚才是我言语不当，坐下，坐下。好，来，这第3杯酒，咱们一起喝。好，来，来，好，敬饭了。来，吃菜。好，来，是，难得有饭好菜，多喝一点。不知道程兄你读过佛经没有啊？这佛经里说，人死了以后，有的投胎成人，有的投胎成了畜生，从此殊途。像我说呀，这人活着的时候也是一样，每过一道坎儿，无异于一次投胎。你什么意思？必须得承认，你当年确实比我有才华。德多，卖相也好，芸娘选你情有可原。可自从那次科场之后，你我际遇分野，差不多就是投胎的差别。我转世成人，而你却成了畜生。你呀，你既然成了畜生，就要认作畜生的命。一只狗要是有了人的风骨，这吃屎的时候得多难受啊！马文才想清楚，功名利禄4个字，功名你已经没了。杯子若砸过来，恐怕你利禄也成泡影。芸娘早死，想想你自己还剩下什么？唉，下午还要靠程兄你冲锋陷阵。你可要吃饱点啊！黄知府，因赋予白册数量较大，本县提供的是礼义级的薄册。兰溪县的赋予白册，我的人也只来得及抄到礼义级。无妨，扶摇一向来是以礼为单位的，一礼是110户，知道这些对我来说已经足够了。那就好，帅家模，开始吧。人丁司捐税，原是成化9年监府协饷，共6000匹，由8县均摊。到了成化16年，改为了人丁司捐税，
由仁华县独担。要证明这两者的关联，原本很简单，只要找出成化年间除仁华之外其他7县的税赋账册，再调查其中的增减，便可一目了然。哎呀，这些大家都知道，账册都烧光了，你非要拿来这些赋役白册添什么乱？嘉靖10年之前，奉兴的本色税是要调用徭役，由百姓自行运输。也就是说，从这赋役白册中也可以看到税赋的多寡。帅家墨，本府提醒你，在座的诸位并不都像你一样精通算学，我觉得你有必要详细解释一下，以免有些人听不懂又来啰嗦。好，那我举个例子，就好比仁华县今年所交夏粮未知数，但通过赋役白册可以查知。方知县今年调用了1000名民夫用于运输，那么已知每2名民夫可运粮5担。仁华县今年所交的夏粮一共是2500担。啊，这样解释起来就容易懂多了。王知府，重点不在于算法，而在于此人的动机。程仁清，你一个小小的讼师，谁允许你在这说话的？下去！其他人可否还有异议？如果大家没有异议，甚好。帅家墨，开始算吧。驾！解得了。直接说结果。成化9年，金安府协饷6000匹丝绢，折银3530两，由8县均摊。可从成化12年开始，每一年分担的比例都在变化。什么意思？这是一笔非常巧妙的账目操作。如果一下把所有税赋都转嫁到仁华县头上，那么立刻会引起警觉。他们所采用的手法是逐步增大仁华县的税赋比例，也就是说，每一年仁华县多交一点，其余7县少交一点，不显山不露水。整整4年过去，仁华县平白多出了3530两的税赋，科目也换成了人丁丝绢。哦，明白了。好了，辛苦了，帅家墨，你先一旁歇息吧。这个手法真是高明啊，真是温水煮青蛙呀！难怪呀，仁华平白啊多交了这笔赋税，还丝毫没有察觉。原来这都是4年间一点一点提上来的呀！你说百姓只知道朝廷在增税，朝廷增税那也是天经地义的事。哎呀，好啊，既然人丁丝绢是篡改而成，那我们就应该正本清源，回归均平。刘玄，我觉得此事不宜操之过急，毕竟是100多年前的事儿了。现在时移世易，况且现在的建安8县和当年的建安8县可情况大不一样了，户口人数有所增加，而且开垦的田地数目也变化很大。如果再按以前那样均摊，好像有点不公啊。黄知府，这事儿简单，我也有成算。金安府8县，不妨重新测一下田地，按照新统计的田亩数量，制定分摊比例。太好了，还是刘学案显得周到。这个提议甚好。那本府现在就宣布。等一下，程仁清，你又要干什么？黄知府，刘巡案，毛知县。
你们可知道帅家墨为何要提起这一桩百年旧事呢？你不就是又想说帅家墨的父亲曾经因为此事蒙冤？帅家墨是挟私报复吗？这等毫无关联的诬陷还要说几遍啊？可是确有此事啊！当时帅敦成就是为了这个罪名受罚的，畏罪自焚而死的。宋通判，这又何妨？这账册可都是真的呀。这诸位都是牧守一方的官员，应该知道这种事儿的关键，它不在公正，而在示范。倘若帅家墨因为父母之仇搅得金安府一府八县不得安宁的话，而且他也没有受到任何惩罚，那会树立怎样的一个榜样呢？此先例一开，倘若其他小民纷纷效仿，那府县衙门还有精力干点别的吗？一派胡言！今天仁华可以说人丁私捐税不公，要求彻查；但明天揽溪也可以说赋税不均，再查一遍。那还有同阳、武江、万城呢？试问金安府哪个县的赋税是完全公正的？个个都要求纠正，哪里还有其他精力干别的呢？试问诸位，你们真的愿意为了100年之前的一笔旧账，为了这个算带字的私心，不惜牺牲金安府的整个安定局面吗？程仁清，你这是在威胁黄知府喽？在下不敢，我只是想提醒诸位，常理人情，正气公心，常理排在第1位，而公心只排第4。程仁清，你屡屡在这巧言令色，来啊，把他给我插出去！且慢，黄知府。本官有句话，不知当讲不当讲。马佥事，此乃民政事务，尊驾在旁边旁听即可，难道还要发表一番议论不可？民政，我看不尽然吧。我刚才听帅家墨说，这个人丁私捐税的源头乃是被窝的协想，对吧？不错。我们金渠兵备道是嘉靖45年设立的，职能嘛也有被窝这一条。金安、衢州等地至今仍在协想。既然人丁私捐是协想所化，那兵备道自然也可以发表意见。军政干预民政，此乃朝廷大忌。马佥事这么做，就不怕被弹劾吗？刘巡安，你既然叫我马佥事，可知这“佥事”2字的前面是什么？奉行提刑按察使司。不错，我虽分管金渠兵备道，但仍是按察使司的编制，所以问理刑名、禁革兼弊也是分内之事。你自己也是巡按，这点道理难道还不懂吗？那好啊，不过有话说在前面，你想说就说，至于是否被采纳，那还是黄知府的意思。本官听了这么久的合议，忽然想起一件往事。大秦末年，群雄风起，这其中最厉害的一个，便是西楚霸王项羽。最不起眼的是一个泥腿子刘邦。项羽在巨鹿破釜沉舟，大败秦将章邯，而刘邦呢，则趁着这个机会，偷袭关中，一举占领了咸阳。刘邦一个泥腿子，手下也尽是些沛县的流氓混混，他们哪儿见过咸阳那么华丽的大城啊？于是他们尽情地享受荣华富贵，这其中只有一个人是例外，这个人便是萧何。萧何没去抢金银珠宝，也没去抢绫罗绸缎，他到了咸阳的第一件事，就是去了咸阳的价格库，把里面所有的账册、税簿、户籍文书都搜集起来。这些文书记载着大秦36郡的衣食3项数目，壮丁、牲畜、田地、仓储等。鸿门宴之后，刘邦被迫去了汉中，所有值钱的东西都没带走，只带了这些文书，全靠这些文书
刘邦才知道天下之虚实，民力之多寡，才能在楚汉争霸时做到运筹帷幄，决胜千里。是以天下大定，汉高祖推萧何为首功。马千世，我们坐在这儿，可不是要听你说书的。啊，我想说的是，为政者欲要有一番作为，必先掌握庶民。如今朝廷正要刷新政治，金安若能够重定税目，清账田亩，可谓上应天时，下顺民意，先天下之忧而忧。我兵备道，自然鼎力支持。马千世说完了。说完了，两位，但凡有用得着我兵备道的地方，尽管开口，不吝惜。即便如此，一旦上报朝廷，以阁下的身份，也不能拒贤联署。哎，只要对朝廷好，对地方好，我又怎么会来抢这份功劳呢？不过，我丑话说在前头，倘若两位做的有什么不妥，无益于国计，本官弹劾起来也绝不手软。那你们两县还有什么看法？为民扶植，责无旁贷。王知县，你呢？既然大家都认同，那兰溪县也认。很好，那本府宣布，3日之后，金安8县重新丈量田亩，为恢复人丁丝绢旧制做准备。各县县令护防蓄力，提前安排好。黄知府，这个宋师怎么处理啊？马千世有什么想法？这个人从一开始便在搬弄是非，什么常理人情、正气公信，不过是赚银子的借口罢了。适才大家都听到了，帅家墨明明已经证明了人丁丝绢税的不公，他还挖人阴私、攻讦旧事，甚至还拿金安府的稳定来做威胁。金安府的风气，怕就是这种人给弄坏的。马千世虽然急事，我也觉得此人有问题。王知县，这程仁清可是你们的刑名师爷？当然不是了，不过就是个宋师啊，仗着点小聪明而已。那我明白了，本府现在宣布，程仁清妖言惑众，履行诉讼，拖出去，杖10板，逐出县学，拘回兰溪反省。此后不再以宋师身份进入府衙、县衙。你跟范老中午早就商量好了，却还要我跳出来反对。你当年在书院慷慨陈词的模样，我可是很久都没看到了，真是怀念呐。实话告诉你，当年那次科场，我爹使的手段本来只是让我抢去你的头名，是我让人在你的夹带里塞入小抄，故意被考官发现，这样你连卷土重来的机会都没有。践踏一个你讨厌的人，就得践踏到底。云长九泉有知，看到他选的男人如此窝囊，应该也不会瞑目了吧？多打2下。
程远，慢着，刚打完板子，这么颠疼。程先生，揽溪架壳库的老力死了。死了？刚才我听到消息，那老力在监牢里悬梁自尽，还留下了一封遗书，说架壳库的火灾其实是他误烧的，因为惧怕责任，所以才推卸给了帅峰二人。这听着合理多了。这纵火的案子算是了结干净了，没隐患了。至于是不是自尽，没人在乎。先生觉得不是？我怎么了？这么快到了？范老，有负所托，惭愧。程壮士，你在仁华县有一个姘头叫封碧玉，对不对？我跟封家姑娘是清清白白，请你不要凭空的污他们名节。我可是听说前一阵子你来仁华县，还特意去找了封碧玉。要是没有私情，你没事找他做什么？封家铺子远近闻名，我怎么就去不得呢？可是当天晚上，封碧玉就去找了方茂贞，随后方茂贞便莫名其妙地把牌票行去了金安府，才惹出后头这么多麻烦来。最要紧的是你在揽溪架壳库大火中亲自救出了帅峰二人，你说对不对？先生，来人了，快走吧。你是个聪明人，聪明人常犯的一个毛病就是总觉得自己是最聪明的。一个人如果逾越了本分，是要遭天谴。常理人情，正气攻心。这是你最爱说的，常理大过人情，人情大过正气攻心。可惜，别说话。这几天你在这儿帮我擦着药膏，好多了。这药膏是碧玉姐的，手法也是她用来腌火腿的，好用得很。原来是风姑娘的药膏。帅占梦，我就说你是给父母报仇，你还不承认。那么大个3530，就在那儿画在墙上。哼！人丁四捐税，出了错，没有仇。之前我在公堂之上那么对你，干嘛把我救回来啊？因为你说的好多都是不对的，我要跟你说明白。呆子，真是个呆子。说实话，我一直以为
这世上所有的人吧，都会遵循常理人情、正气攻心这套道理，但偏偏在你身上吧，这道理不奏效。不明白。鸡同鸭讲，咱们两个根本就不在一境界里边。不过现在啊，也只有你这呆子了，肯理我这落魄之人。我说行，轻点儿。今晚这是怎么了？这么大阵仗啊！我爹曾经教过我一门丈天之术，叫做推步聚顶之术。小时候教过我口诀的，可惜我想不起来了。我爹是军户，从小我便被教导励精图治。为了磨练我的意志，我从小就练武。也因为我爹的严苛呢，满腔热血，意志坚定地进入了书院，整天在书院里边嚷嚷着为往圣继绝学，为万世开太平，匡济天下，扫清时弊。这推步聚顶之术，关键之处在于经纬交叉，标记远处。也是在那个时候，我认识了书院院长的女儿芸娘，我跟她两情相悦。先牵经纬，再点远处。跟芸娘成婚之后，我跟她的日子虽然过得清贫，但是那段时光真美。芸娘为了我外出方便，花了她所有的积蓄给我买了一匹马，起名云朵。我本来打算第2年参加大比，在科场夺魁之后，让芸娘过上风光日子。没料到这个马文才从中作梗，天行取顶，再算推步。好在有芸娘在我身边不离不弃。可天有不测风云，芸娘她突然患了重疾，家里所有的积蓄都花光。后来有一次红窗让我代写一份状纸，实在没钱给芸娘买药了，我便勉为其难的应了。这酬劳是真的丰厚啊！可老天无眼，芸娘的病积重难返，还是没撑过来。阴阴白云浮在天，脚跟地旁无莲。时来不到，难为雨，只以无心。最可怜。这红川溪稍作分水，哎呀，我弟弟呢？你弟，你去问帅家墨，你问我干嘛？你们在堂上的时候，他骑着一匹马就出去了，也没说去哪儿，是不是你？你耍什么手段？我耍什么手段啊？我要想治他个罪，几十条罪名信手拈来，用这么折腾吗？人去哪儿了嘛？
你弟弟现在不可能有什么事儿，他现在是仁华县响当当的人物，他非但不会有危险，以后也会风光无限的。你可以选他良人，安心嫁人了啊。我嫁不嫁人要你管啊！不管不管，那就祝你们封家铺子生意兴隆，你弟弟长庚折桂，好吧？行，借您吉言。你。谢谢啊，谢谢你把我救回来，也谢谢你这几天对我的照顾。赵家墨，其实啊，咱们两个是同一种人。正所谓，怀念而不可得，执念而不可得，痴念而不可得。哼，咱们两个同是这尘世间不可得的可怜人，与穷尽祖律亦不可得。说什么呢？祖律就是圆周与径长的比率，因为是祖冲之算出来的，所以叫做祖律。所谓径一而周三。得，我这么好的禅意啊，全被你给破坏。走了。风来掌柜啊，我现在是无事一身轻，所以给你一条忠告啊。说，这盘棋啊，你们还没赢呢。哦，啊，哎，我还没谢谢你呢。谢我什么呀？你这个人虽然坏事做尽，但是一码归一码。我要谢谢你给我通风报信，就是这俩笨蛋的命。怎么谢？上好的火腿，给你2条。就2条啊？3条也行啊。哦哦哦哦呦！这总体对清丈举措并无什么反弹呐。好，太好了，看来还是刘玄安分析的有道理。这分明就是这几个县的县令自己在夸大其词。我早就说过，张田规则制定的很详致，主要是针对那些大户乡绅的引田，这普通老百姓为何会闹啊？是啊，我马上起草一份公文，令各县继续清丈政策，否则严惩不贷。好。此乃朝廷大政，伏案决议。我身为巡案，也会联署。若这帮知县再敢推诿敷衍，本官一定治他们一个尸位素餐之罪。刘刑案所言极是啊。速令书手抄录，分送各县。该加把火了。陈仁清，陈仁清，哎呀，
陈仁清，你快醒醒，醒醒，醒醒！怎么跑兰溪来了？哎，我有事找你。哎，我现在就是废人之身，上不了公堂，你找我干嘛？哎，你之前不是说过吗？给你多少银子，你就还人多少公道，对吧？你是不是听不懂我说话呀？我现在上不了公堂。我不用你替我打官司，你就帮我想个法子。说。哎，有一本书，万城的主簿任意，他知道书的下落，可是无论我怎么问他，他都不告诉我。你帮我想想办法呗。什么书啊？《思捐全书》。《思捐全书》啊，我听佘家墨提过，讲什么？我也不知道他讲的是什么，可是他对老帅特别重要，那我必须得找到他，你就帮我想个法子呗。把前因后果讲给我听。陆师傅，你说的是真的？那还有假？这次清账田亩，正是仁华县买通了官府啊，要把那劳神的人丁私捐税摊在咱们身上啊！这凭什么呀？凭什么？八字衙门冲南开，有理没钱莫进来啊！哎呀，咱们忙活了一场，反倒便宜他们仁华县了。官府这次清账，全是仁华县挑唆的。什么？仁华县挑唆的？我听说，黄知府新纳了个小妾，就是仁华县的。晋安府下令了，要涨我们的地。啊，还这种事？哎，朱大哥啊，你们去哪儿啊？我们去县城问个明白，这人丁私捐到底是不是我们分摊？这冤枉钱，我是不交。我看，谁敢动我的地？嘿，你不交，你不交就有补班下乡来索你。那大家子一耗，你怎么办？你怎么办？他们想少花银子，全算在咱们的头上，凭什么呀？对呀，又宽限啊，又分摊的，这不让我们活了是不是？对呀，为今之计呀，那就只有抱团喊冤了。我们是不是该找他算账？人受十个死，索性我们去闹一闹。走。这事不好弄。仁义是万城的老吏，出了名的倔强。他要是真顶起牛来，连毛潘凤都要让他3分。想让他松口的话，难啊！陈仁清，你是咱们晋安府最聪明的人，你肯定有办法的，对吧？来，我为什么要帮你？之前咱们还是敌对的。我之前路过同源和万城，民怨也是这么大。那明明两方都有苦衷，他怎么就闹到这一地步了呢？你真的以为这事儿老百姓都是自发的吗？不是吗？实话告诉你们，你们全被马文才给坑了。马文才？怎么又扯到他身上去了？我之前是一时气恼蒙了心，但绝不是智谋不及他。就他那点小伎俩，我事后稍一推想就知道是什么意思。这个自夸的样子，可真是看不出来你颓废呢。马文才那天在公堂之上突然转变态度，其实是以退为进，假装认怂，让晋安府可以放手去实行清账。清账的具体执行者乃是8县的蓄吏，这些人向来跟乡绅是互有勾结的，只要范老一声令下，他们便会故意的胡作非为，惹得下面民怨沸腾，借着民怨散布谣言，挑动民意，把这股子怨气
朝着刘瑾和黄英道2个决策者身上移。看见了吧？诸葛村这些村民，这不是气势汹汹的朝兰溪县衙跑？那他们总不敢去围攻晋安府吧？为什么不敢啊？要想按照他们的意愿发展，只有把事情闹得大大。去通知范老，让沿途的乡绅多准备吃食，务必要让我兰溪的父老乡亲舒舒服服地走到仁华。是。其他的钱呢？您就放心吧，都已准备妥当。不易啊，不易啊！清掉田地这事儿呢，本来对范渊他们这些乡绅损失是最大的，老百姓们应该拍手称快才是。但是范渊拿人丁私捐税做挑拨，贫富之争变成了县级之斗，那他们不就安全了？可是毕竟是民变呀，这闹这么大，一不小心就会出大事啊！阴谋就是要闹得越大越好。这一回帅家墨要遇到大劫。谁说要去仁华了？你不是说老帅的节在仁华吗？节在仁华，化节在万请东主。哎，来了来了。东主，瞧什么瞧？哎，敌人围城了，东主。敌人？什么敌人？其他7个县的暴民现在已经冲进我们仁华县境内，冲着咱们来了。他们想造反不成？他们还打出个旗号，说是要罢黄贼、逐流贼、灭方贼。灭方贼？方贼是要灭我？请长杀我！唐师傅，刘雪兰，来，你怎么才来啊？你怎么回事啊？逐流贼，灭方贼，请长杀我！这帮州民简直是胆大妄为，竟敢公然围攻这个治所啊！替天行道的旗号都打出来了。岂有此理！不是说明年情绪很好吗？这怎么突然出现这么大的民变啊？这是乱了，乱了！王知府啊，那你还不明白吗？咱们呀是被当地这些人给算计了。你是说有人暗中挑唆？什么事情都无所谓了，恶向已成。哎，二位，仁华县整个县衙一共就100来人，没有那么多弓箭。如果他们要万一攻上来，那不堪一击呀！我们。你是说他们还敢围攻城墙？这可是谋反呀！你看看！逐流贼！逐流贼！请告杀我！请斩杀我！老郑，你赶紧拿一个章程出来啊！
我拿什么长城啊？我现在要是下去，他们能吃了我。哎呀，是。主人，马千世，这招引蛇出洞，真是好算计啊！黄知府刘巡案，尔等行事操切，手段狗酷，以致酿成民变。本官特为平乱而来。记了此前合议，本官有言在先。倘若两位做的有什么不妥，无益于国计，本官弹劾起来也绝不手软。哼，定是奸人挑唆民意，致使谣言流传。什么方知县给黄知府纳妾，荒唐的话都说出来了。底下纵有千般不是，可自从您二位开始清账田亩以来，吉安府动荡不安，可也是事实。几个县令阳奉阴违，蓄力借机扰民，不定的严惩不贷。金安府最近的往来文书我都看过了，不管是同阳万城还是揽溪知县，都发出过警告，恳请缓刑。反倒是黄知府你一意孤行，不问亲友，一味下文言斥，这才激起民变。这，你怎么拿到这些文书的？刘巡案你也是连署了的，也逃不过一个失察之过。你怎么？治大国若烹小鲜，两位都是君子，不入袍房，可能不知道煎一条鱼有多难。鱼肉易碎，所以不能频繁翻动。太操切、太折腾，那鱼它就不成形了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两位的初衷想来是好的，只是凤兴多少年没出过大事，你们两位一来，这金安的民变都围到县城下面了，实在是骇人听闻。哎，本官呀，多次劝过黄知府以稳为主，可惜。你就是个叛徒！黄知府，我宋某可是一直尽心竭力的在辅佐你啊！还记得当日我跟你讲的协和阴阳的道理吗？啊，这如今一脚踢开挡路的石头，伤了脚趾头，这怪不得别人。本官知道你是进士出身，根本就瞧不起我这个举人出身的通判。我讲了任何话，你根本就听不进去。华文才，当初你也是表态支持的，你也有责任。我是表态支持你们做事，可不是支持你们做砸。不过我什么态度并不重要，本官已把所见所闻飞马持送凤兴、李士达、李巡抚已京城2处。至于阁老们怎么断定，便不是我能决定了。我和刘巡案也会上书自辩。自是悉听尊便。不过我好心提醒二位一句，本朝地方官还从未有发生过民变而能留任者。两位，按照规矩，现在应该挂冠自肃，以待内阁处断吧。有鉴于金安民变事大，急需弹压，本官身为金渠兵备道主官，现在接管金安府一应防务。明白。眼下最要紧的就是把城门的乱民退回本乡。不过本官带的兵马并不多，何况也不能真动刀枪。宋通判，
你觉得如何才好？乱民激变，究其原因，就是本府清丈田亩，以分摊人丁丝绢。妾以为，若是抓住这2点，必可迎刃而解。好，传我命令，此前金安府下发的清丈田亩之令予以撤回，人丁丝绢维持原状。金安府民风彪悍，若只是如此，本官怕不足以平息愤怒。什么意思？节令还需细令。好，好，你比我狠。来人呐，把那个帅家莫拘押过来。金安府的纷争皆因此人而起，把他当众斩了，给大家有个交代，这乱子就平息了。两位可有异议？喝了就早些歇着吧。来了！任主簿，任主簿，公子，任主簿，我有话要跟你讲。公子，天色已晚，有什么事明儿再说。让他们进来吧。爹。我再问你一次，你到底知不知道这丝绢全书的下落？那我就再很认真地回答你一次，不清楚。你知不知道这关系到别人的人命啊？那老山要被折磨死了！不是任主簿，你告诉我，任主簿，任主簿。任主簿，你我也算是老相识了。您在监安府任职40多年，一心为民，能力之名传遍奉行，我实在是佩服得很。程先生，我知道你巧舌如簧，便不要在老夫这里炫技了。说的是心里话。任主簿，这么晚了，以您的年岁，还在琢磨着治水之事，勤勉之词，实在是难能可贵。宛城水多田少，若不勤加整治，收成便不会好。自古治水多艰难，只是咱们金安这个地方，只怕是殚精竭虑，还远远不够吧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虽不懂治水，但是也多少有所耳闻。您这图上的水利规划，如果没有个几万两，实现不了吧？43600两。43600两，如此精确。看样子，这个规划在任主簿的心中已经萦绕很久了。倘若动工的话，如此巨大的一笔支出，该是谁出呢？工部会拨出一部分，当地乡绅会捐赠一笔，剩下的8成，自然由万城县的税赋来出。税赋想必是不够的，免不得要临时开征几年的低坝税和徭役，才能凑齐这些吧？正是因为这个原因，我才迟迟不敢开工。百姓负担已至极限，多加1毫都会崩塌。当初我不愿人丁丝绢分摊，也是因为这个道理。任主簿，您手握万城的赋役白册，想必其中的情形应该比我更清楚才是吧？乡绅、富户占据着大片的良田，却减免粮税；老百姓呢，已无立锥之地，却肩负着这么重的负担。敢问，这是否公平？此乃朝廷法度，我亦无能为力。任主簿，金安是个什么情况？你我心知肚明。仗地缩绳，诡计飞撒，宽限引田逆户，乡绅的不法手段有多少呢？有钱的
盆满钵满，官府为什么还要想方设法的从穷人的手里榨取最后一枚铜钱，岂不荒唐？话不可这么说啊！县里诸多事务，免不了乡绅的捐赠。乡绅当然要捐，他们兼并100亩，隐去50亩，再立刻捐上一个100两的银子，好名声立刻就来了。如此划算的买卖，换我也会做。程先生，你跟我说这么多，到底想说什么呀？我是真心的相信您体恤小民，所以不敢加税。可是这个堤坝您若修不好的话，你的老百姓还是会遭受洪涝之苦。这两难之局的症结何在呢？您为了几千两的人丁丝绢税就敢挺身而出，而这价值几万两的一层窗户纸，你反倒不敢捅了是吗？任主簿，我相信你是个好人，但你的良心呐，就跟这个堤坝一样，是一个永远都实现不了的泥坯子。程先生，别跟我来你这一套常理人情的话术。任主簿，我是个纨绔，我不懂那些民间疾苦，我也说不出来那些大道理。可是我在仁华只有老帅这么一个好朋友啊！我求求你了，你帮帮他吧，你帮帮他吧，好不好？敦诚在仁华没有什么熟人，要说朋友，就你一个。这本叫《丝绢全书》，我写的。这本书托付于你，我没有遗憾。敦诚，拜谢。任主播，任主播，哎，任主播，任主播，哎，任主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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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人呐！来人呐！任主播，爹，老爷，爹。等一等，这是家父让我交给你们的。老爷，爹。仁华县、兰溪县、童阳县，哎，这里边记的不都是20多年前吉安各地乡绅张地所审的记录啊？再看仔细点，每一桩交易都跟谁有牵连呢？宋同派宋人，这就解释通了吧？范渊在乡，陆飞龙在营，毛盘凤在县，马文才在道。那金安是不是也得设下一个人啊？如此才能上下连通，沆瀣一气啊！这个宋同派藏的还真是深。这上边虽然记载的都是20多年前宋人做护防斩案时经手的，倘若现在捅破的话，都是惊天动地的大案。我明白了，所以他们必须要灭口老帅。事不宜迟，咱们现在得分兵两路了。我带着丝绢全书先去省城。那我呢？你立刻赶回仁华去，想方设法拖住他们，哪怕上了法场，也要拖住他们，拖到我回来为止。不是你说清楚点，我没明白什么意思。这事儿呢，若是成了，你自然明白；若是不成，你明白了没用。
青，没想到你这个人吧，还不错。这！你手机是记住了吧？马平贤，时辰到了。代帅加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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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代帅加墨。你在这装什么父母官呢？马平县呀，这如此闹上，太不靠谱了。各县百姓近些天积攒的这些傲娇之气，是该发泄一下啊！哎呦，你看看。只知道帅家墨精通医养，擅长术数，没想到他临危不惧，英勇侠义，可不一般呐！马明县呀，这如此不堪呐！你这样行刑可就来不及了。那就压一下吧。站一下！现在已经都弹压下去了，董主，我们是不是下去啊？下。我现在下去监斩去啊！百姓不指责金安谷骂死我，我不下去。今有仁华县人士帅家墨，将不干起事情，以人丁私捐之由，捏造写词，欺众罔利，蛊惑民心。你走得好远呐！怎么回事啊？你怎么就走了呀，爹呀！站住！贼子！
这该死的贼子！爹，你瞧见了吗？这贼子就要伏法了！大人，小人是万城主簿仁义之子，家父前几日病逝，小人想起他老人家往日恩德，竟未能亲见贼子伏法，所以才悲从中来。袁主簿啊，您怎么就这么去了？您是我们万城百姓的恩人呐！上个月您还带人帮我们修堤坝，怎么老天不长眼？您为何走得如此之快呀？袁主簿啊！袁主簿啊！肃静，肃静！马平贤，再不行刑可就来不及了啊！人老主簿广有贤名，不让万城百姓智计一下，怕是难以服众。多谢马平贤。这人活一世，草木一秋啊，人一走了，还能得到百姓的如此拥戴，令人感怀呀！城主啊，你为仁华百姓做了这么多事情，他们也一定会惦记你的。但是说，如果有一天你也走，我也走，我往哪走？你也走，你走。袁主簿，我给你叩头了。好了好了，快一点快一点！哎呀，不用这么婆婆妈妈的。好了好了，最后一个了啊，最后一个了。终于完了，马明贤可以行刑了，要不然真是来不及了啊！好，袁主簿，还有完没完？你怎么就没了呀？死得好惨！你怎么就走了？你答应我，我的堤坝也没有修啊，任老大啊！走，信个屁！任老大，风宝玉，你。此人故意捣乱。风宝玉，黔驴技穷啊！你是在耗时间吗？莫非还有救兵不成吗？宋人，你个老毒，你到底要害死多少人才肯罢休？风宝玉，不让你和帅家墨一同问斩，你是撞了大运了！你在这闹什么闹？哈哈！宋人，我这头黔驴还没有技穷。哎，大家听我说，我有话要跟你们讲。风宝玉，你这叫劫法场吗？我风宝玉是仁华县的生员，这人丁私怨税是我跟水家墨一同提供的。为什么只杀他一个人不杀我？为什么？风宝玉，我宝玉，你快什么？风宝玉，杀我！官府不追究你啊？你要找死吗？马明贤，这该如何处置啊？那就一并斩了。马明贤，我提醒你一下啊，这斩首杀人是需要上报刑部审核的。杀帅家墨已属御权，再杀风宝玉的话，还得多准备一份文书。如果出了破绽，那我们就按你速拟文书。来人呐，在，取我印来。是。既然你有这个要求，我就满足你。这不是个傻子吗？这是这。风宝玉啊，甚是
义无反顾啊，两肋插刀，面不改色，令人佩服啊！你来我也会死，你不来我也会死，为什么要这样？我是来救你的呀，那救不了就一起死呗。贾格库，你不也这么做的？恐怕这次没有什么变数了。还是有变数的。什么变数？我和陈仁清找到思娟全书了，在哪儿？他带着去省城了。半城离省城200里，省城到仁华330里。他怎么去的？当然是骑马。5时半，他要5时半才能到这儿。怎么能是5时半？怎么又多了半天啊？罗老师，你再好好算算，陈仁清他不可能骗我的呀。速度不可能加快，教程也不可能缩短。唉，平日里总叫你多做些教程题，你若是听了，就不会算错了。5时半，那这个来不及了呀。应到。好了，可以了。马明贤，5时半，打开。今有仁华县人士帅家墨、封宝玉，将不干己事情，以人丁丝绢之由捏造写词，欺众罔利，蛊惑民心，专为犯上作乱之见。仁华各县亦各惊心，山泽吕岩皆为解体。今为平乱局，以安民心，将帅封2首恶，枭首示众。即刻行刑！以匹夫而臣，万神之来；以一朝而反百年之案。如今身虽云梦，仍不失为壮夫下士。你放开他！程仁清可以赶到，如果他要搬的救兵也在来仁华的路上。斩！马明宪，我这银枪投壶之计，较之当初如何呀？你竟敢持械劫法场！快点行刑，还愣着干什么？砍呐！要不要连我一块杀呀？就凭你今日劫法场一事，我连你一劈斩，给我拿下！奉行巡抚，右副都御史李世达到。
今日堂审，众百姓代表，还有各地方来的乡贤俱在。按理说呀，皇权不下县。不过，兹事体大，我和范老又是旧识，所以请诸位来作为旁听，共议此案。哦，对了，这个成人清也是我叫来的，帮着大家梳理梳理案情啊。大家都坐下吧。谢谢大人。走吧。诸位请看啊，我意外的得到了一本4卷全书，乃是20年前死去的帅敦成所著，上面所载所记，着实骇人听闻呐。什么东西？范老，要不您先翻一翻。哎，李先生，李巡抚，这书是？爸，这书上记录的是帅敦成20年前的一份土地交易明细，所记的这个田亩买卖啊，真实面积和登记的面积大相径庭，全都存在着所省引田的勾当。20年，那就是嘉靖38年，这可是2帝之前的旧事了，今日何必拿出来重提呀？毛知县，您是父母官吧？这道理难道还不明白吗？隐匿田地跟其他案子不一样，你杀人放火做过就算了，损失到此为止。但是隐匿田地，那可是每年实实在在的从朝廷手里偷银钱，一偷就是20年，那得多少钱啊？危言耸听！再不及时制止的话，年头越多，流失的税银就越多。您说，该不该旧事重提啊？正是这个道理。李巡抚，在下以为还是要先搞清楚这4卷全书的真伪啊，否则这讨论半天也是空中楼阁呀。那是。请问这书您是来自何处啊？此书乃是德子刚刚去世的任主簿家中。当年任主簿跟帅敦成是知交好友，得其托付珍藏此册，临终一命要将它公诸于世。任主簿已经死了，你们便可以随意的编排，反正他在九泉之下，就不能反驳。鉴定账册不一定非得人在呀，从字迹不也能分辨吗？20年了。这帅敦成的笔迹是如何分辨的书啊？谁说要鉴定帅敦成的字迹啊？宋统判，怕是您还不知道吧？这4卷全书上不光有帅敦成的记录，还有任主簿这20年的增补批注。任主簿在金安做了这么多年的官，怕是他的亲笔文牍可以装满半个价格库，我们随便取几本出来比照一下，岂不轻易可知吗？这个帅敦成，我接触过，脑子里有些问题，所以他写的这个东西不足为信呐。范老啊，此言差矣吧？您若是说帅氏父子他们不通人情世故呢，确实如此。但您若说他们做的账不足信，那就真的有点睁着眼睛说瞎话。谁不知道帅氏父子他们的算学功夫独步天下，怕是整个凤兴都找不出对手来。算得好和诚实可信是两码事儿。说得好，马并先，就如同写文章，有些人写的是花团锦簇，其实满肚子皆是男盗女娼。
诚如你所言，就算是帅敦诚亲笔所写，也未必是真，许是构陷。构陷，好吧。其实这件事儿呢，很容易查验。你要如何验证？范老，借丝绢全书一用。这里边有一条记录，嘉靖38年的7月，同阳的一户费姓人家和赵姓人家有一笔土地交易，都看清楚，看清楚。当时负责账地的便是帅敦诚，他实际册的土地是120亩，但是因为收了修缮银，所以他在省史上做了手脚，最后在榆林图册上的登记仅为110亩，交易金额600两。这又如何？金安府的所有土地交易需缴契税，官府要在地契上加盖大印，谓之红契。方知县，价格库近在咫尺，可否差人去把当年的契税记录和榆林图册拿来，咱们查验一下呀？李巡抚，本官已都备好，是否可以呈上来？哎呀，呈上来吧，呈上来吧。呈上来。姐姐，这是宝玉之前让我替他保管的，今日还给你。既然他留在你这儿，你就继续保管吧。 110亩，600两。7月，600两，还是得看一下。来，600两。费姓、赵姓，数目全都对得上啊。这又能说明什么？ 很有可能是那帅敦诚先看到了这榆林图册，然后故意夸大数字。毛知县，怕是他们两家的来历你还不太清楚哦。马兵县，麦田的费家是令堂的娘家吧？是，又如何？这买田的赵家就变得更有趣儿了。 户主叫赵秉信，此人籍籍无名，但是若说起他的叔叔，相信在座的诸位都应该是耳熟能详的。他便是闻名奉行的经学名家赵浩古。你这东拉西扯的，到底要说些什么？少安勿躁，少安勿躁。刚刚都记住了吧？这笔土地交易是嘉靖38年的7月，那么嘉靖38年的8月，也就是下一个月，发生了什么事儿呢？ 哦，是几位科的秋闱乡试，正是大比之年。哎，而奉行乡试的主考官，正是这个赵浩古。他虽然是江西人，但是侄子却定居在仁华。我与马兵县呢素有同窗之谊，恰好也参加了这一年的乡试。只可惜啊，我是因过被处落了，马兵县。 则金榜题名了，那是因为你当时夹带舞弊而被处落，此等人品，谁还敢信啊？你不必信我，信证据就好。这个契税记录上不是有证明吗？110亩，600两，也就是每亩不到5两5。但是当时的地价平均应该是在10两左右，我就非常的好奇了，马兵县。 在乡试之前，你的娘家以半价卖了实际的120亩地给主考官的侄子，然后你就金榜题名了。李巡抚，这是公然污蔑官员清誉，不光侮辱下官，还侮辱下官加词作诗，是可忍孰不可忍？看来
果真发生这件事了。李巡抚，在下可否呈上证据？呈上来吧。李巡抚，岂可因小人之谗言而因一封之官员？这是官方记录，要不你承认官府造假，要不你承认自己科长舞弊。程真卿，马文才，想清楚了再回答。这2份文书得收起来，留为证据。马文才，这事关凤兴士林清誉，我要上报朝廷，你得做个准备。当今张首府最关注的就是伦才大典，由不得半点瑕疵。你是2甲进士，如果真的有舞弊行为的话，那可是惊天动地的大罪，3足不保。早点查清，早点还你个清白。这也太草率了。来人，送马文才休息。是。马文才，我今天所做的这一切呢，不是为了你我之间的机缘，是为了正气。宋同判，你有话说呀？李巡抚啊，刚才的讨论实在是离题万里，不知所谓。哦，在下以为这《思捐全书》的真伪并不重要，关键是这作者是否诚信。哦，在下是当年帅敦城案的提告人，此案的虚实我尽知之。哎呀，那你讲啊？当年我在护房做掌案，这帅敦城呢是我手下的书手。这个人倒是成年老实，算术功夫啊真是一流。哦，但是有一个弱点，就是这个孩子呀，这孩子呀从小就有痴病，所以他们夫妻2人一心就想聘请名医为其诊治，可惜身无积蓄啊。所以这帅敦城会铤而走险，勾结大户，收受贿赂，其行可诛，其情可悯呐。哎呀，不错啊。范老啊，我好像记得当初的卷宗上是有这个记录。是。当时我心想，这是旧情，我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哎呀，可是这帅敦城他胆子越来越大呀！我屡劝他不听，我不得已上报官府，引起您和范老的调查。所谓穷鼠孽离，一个老实人走投无路，必然心生怨恨。凭借他的算术造诣，伪造一本交易记录，轻而易举，是以被之以为这本书不可轻信。等一等，你是说这《思捐全书》是帅敦城伪造的？对。那他何必举火自焚呢？岂不矛盾？李巡抚，
当时帅敦成是不是跟您承诺过，取了证据便会自首？但他突然身死，这其中必有蹊跷吧？我对此也是一直不解呀。更何况他们如此疼爱幼子，怎么可能舍得双双自尽，忍心留着一个幼子孤独一人吗？心中有鬼的犯人，他所有的行为就会自相矛盾，有时候他会一时激愤上头，就考虑不了这么周全的。任主簿呢，除了留下了私捐全书，还留下了一笔当年的仵作记录。这记录上写明，帅敦成、柳月娥夫妻两个的遗体口中无灰，说明不是死在火场，而是死了之后被留在火场。这是不是被奸人所害？奸强附会，他夫妻二人先是喝酒，酒醉之后被烧死，这并不奇怪。哎，你怎么知道他们二人喝过酒？我在仵作的文书里亲眼看到的。文书哦，仵作的文书。范老，您看，文书，看清楚了？文书，来，都看清楚。李巡抚，请过目。宋通判。程人，请你炸我！炸你又如何？任主簿不可能留这种没用的东西，我就是在炸你，我杜撰的。我再问你一遍，你怎么知道他们二人喝过酒？你在现场？我怎么可能在现场？事发之后，仵作亲口跟我说的。仵作是神仙吗？烧焦的遗骸还知道他们两个有没有喝过酒？知道他们喝过酒的，除了帅家梦，还有当日在场之人。说吧，你去帅敦成家做什么？我没有。你没有？你是当时护房的长安。帅敦成为那些人篡改土地数字，不可能略过你。还有这私捐全书上的每一笔交易都与你有牵连。从常理推断，你杀人的嫌疑最大，你便是杀了帅敦成、柳月娥夫妇两个的凶手。血口喷人，你这毫无证据的污蔑！污蔑！你看着帅家墨，7岁的帅家墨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父母死在火海，20年来，他一直在重复这个噩梦。20年，你现在看着他的眼睛，对他说：“你与此事无关。”说。敦成啊，我准备再送你一桩富贵。你精通数理，既然能毫无破绽的丈量，你便自己在这价格库的榆林册上滴水不漏的开吧。长安，哎，我重要东西啊还在2楼。来，随我来。哎，长安，长安。江墨，还记得爹教你的推步举鼎之术吗？给爹背一遍。错的。错的？哪儿错了？你今天在价格库写的数字是错的。我不干了。我觉得我对不起自己的良心。哎呀！最近查阅账本。发现这人丁私捐税有很大的问题，咱们县每年要比别的县多交人丁私捐税3530两，那又如何？宋长安，你知道有多少人就因为多交了几两银子的税钱而家破人亡？这大灾之年，那马家范家的土豪乡绅，不想着救济乡民，
反而贱价购地，这是把人在往死里逼呀！莫名其妙。这人丁丝绢与我们有何干呢？怎么没干？富裕田产，这你知道？那些乡绅把税款看得轻如鸿毛，就是因为你，让我给他们干的那些所省长地、隐瞒田产的勾当。行了，别给我扯些有的没的。摔本池塘要如何？你要如何？这条船你上了，钱你收了，现在想脱身，你完了！你难道不想给你这个傻儿子看病了啊？你难道想养他一辈子不成吗？养他一辈子又有何难？家莫不傻，只是不通人情罢了。我好过的爹受了这不义之灾，终日惶惶不安。银子你拿走，还是在这张票上留个画押。走的是府里的修缮银，没有问题。我害了那么多人，是我该付出代价的时候。这本书里的事例，是我收集了这1年多为富户丈量土地的证据，营缩多少，实测多少。原本以为这是为了佐证我推步据定之术，这是我刚刚写完的公诉，当做这本书的序吧。这个错误80年都没人改正，不仅苦了一线的老百姓，更是那些贪官污吏的遮羞布。今天我就要用这本书，让世人看看，大明这袭锦袍之下，又是什么样的魑魅魍魉。我想起来了。爹，3530是什么意思？记住这个数字，爹一生的功过都在这里了。今天咱们俩也喝个痛快吧。
了，你还笨着个傻子干嘛？快来救我吧！老帅，大帅，老帅。方知县，郎中都备好了。范老，诸位有所不知啊，上一回庭审，帅家墨就晕倒过。哎呀，本官真是内心着实的担忧啊，所以我就提前备上了。怎么样啊？回禀巡抚大人，帅家墨并无大碍，还是玉气陡毙，到阴凉处休息一下就好了。啊，把他扶起来吧，找个阴凉的地方让他歇一会儿啊！快！哎，快！哎，刚才议到哪儿了？继续。宋人，我查过文卷，你是个举人出身，却未能更进一步，只落得做了个长案，仕途无望，你心中必然愤愤不平，对不对？你这种人，没了前途便只能惦记前途。你发现引田逆田实在是桩好生意，便教唆帅敦成从中做手脚，你坐收巨利，对不对？帅敦成品性高洁，不愿与你同流合污，你担心事情败露，便栽赃他侵吞了人丁私捐，然后再杀他灭口，对不对？不对，帅敦成品性高洁个屁！是他先要挟我的，我能有什么办法？宋同判，绝无此事。范老可以为在下担保。林巡抚，这小小的壮士扰乱公堂，须以杖刑，否则有辱堂威呀！小人甘愿受罚。哎，你违规了啊！你可冤不着我啊！来人呐，给我插出去，杖责时效，以儆效尤。是，我自己去。宋同判，宋同判，这都是陈年旧案了啊！我也不能仅凭一句话就定你的罪呀。不过，为了避嫌，你也可以下去了。记住了，一定要死死咬住范云。我不行啊，我没你的能力。不行也得行，不考你，考算呆子吗？记住昨天晚上我说的话，你便不会输。何意？本府有言在先，不得妄行讼师手段。然成人妻以行诈得利，不知妻心之害，杖责时下，以儆效尤。慢点。
我一直就没明白，我到底哪一点比不上一个穷乡僻壤考出来的穷小子？可惜他选错郎，嫁错人，才落得如今香消玉殒呐。你一定也很想他吧？胡说八道！陆捕头还到监狱里逼迫我。我最近呢，写了一本书，想先拿给你看看。那你这一趟是路过呢，还是特意来的？